肃静！先皇在位期间，曾不幸深陷毒品的魔爪，因此毒品是绝不可饶恕的重罪。根据帝国法律第47条第1款，任何非法使用或分发毒品的人都将被立即执行。法官的声音冰冷而决绝，判处斩首死刑。断头台矗立在广场中央，围观的人群密密麻麻。被押送的囚犯脸色惨白，颤抖着哀求道：“等一下，求求你就这一次！”绳索被猛然拉动，沉重的刀刃顺着轨道急速坠下，鲜血瞬间溅满了刑架。围观的人群爆发出一阵狂热的欢呼：“去死吧！”艾琳站在喧闹的人潮中，惊恐地看着眼前的一切，她的心脏剧烈跳动，那沉闷的声响仿佛要撞破胸腔。广场上的气氛压抑得令人窒息，围观的人群中传出低声的感叹：“真是阴森的氛围。”不过，在大公切萨雷回来之前抓到犯人，也算是一件幸事。艾琳低着头，在嘈杂的人群中艰难穿行，周围的议论声不断钻进她的耳朵。如果是那位冷酷的大公，恐怕犯人的全家都要一起上断头台了。在战争中，他不是一剑就砍下了卡尔彭国王的首级吗？通常为了谈判，都会留下统治者的性命，但他简直是个疯子。反正战争已经结束了，切萨雷大公回京的日子应该就在眼前了。装满草药的背篓翻倒在地，翠绿的叶片散落一圈。艾琳慌乱地蹲下身子，双手颤抖着抓起地上的药。周围的人群停下脚步，疑惑地看着这个局促不安的女人。人群中传出低语：“那个人不是隔壁街那位著名的药剂师吗？”药剂师！身后传来热情的呼喊。一名男子挥动着手臂，大声说道：“我的胳膊一点都不疼了，你真是太了不起了！上次你开的药简直是神药。”另一名抱着孩子的妇女也追了上来，感激地喊道：“啊，药剂师，我孩子的烧已经完全退了。”感激的声音此起彼伏，全靠有你啊！如果没有你，我们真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。没关系的，没事的，只要我能帮上忙，一切都会好起来的。艾琳看着背篓里的草药，脑海中却浮现出断头台那冰冷的刀刃，以及溅满鲜血的刑架。即便动用那个，结果也是可以预见的。我可以做到。她紧闭上双眼，呼吸变得急促而紊乱。所有的努力全都是为了切萨雷大公。她大口喘着粗气，试图平复狂乱的心跳，必须尽快完成研究，在被发现之前。艾琳推开沉重的房门，木门发出刺耳的吱呀声。她抱着东西穿过空旷的大厅，脚步声在寂静的走廊里回荡。艾琳停下脚步，疑惑地环顾四周，这里太安静了。旅馆以前有这么空过吗？难道大家都去看出行了吗？总觉得哪里不对劲。她猛地握住冰冷的金属门把手，用力一拧，房门纹丝不动，锁得死死的。艾琳长舒了一口气，紧绷的肩膀终于松弛下来。看来是我多虑了，锁确实关得很严实。她推开门走进房间，房间里弥漫着一种陌生的气息。艾琳缓缓转过头，清澈的绿色眼睛猛地收缩。窗边的阴影里坐着一个人，切萨雷正静静地注视着他。他戴着黑色的皮手套，指尖漫不经心地拨弄着一朵鲜红的花。艾琳惊愕地僵在原地。大公阁下！切萨雷坐在窗边的阴影里，深红色的瞳孔透着冷峻的压迫感。啊，艾琳，埃尔罗德！艾琳局促地抓紧背篓，声音颤抖着问道：“您怎么会在这里？不对，您什么时候回来的？”切萨雷微微侧过头，嘴角勾起一抹玩味的弧度。“你就只有这些话想对我说吗？”艾琳猛地回过神，慌乱地深深鞠了一躬：“恭喜您凯旋归来！我本该去向您致意的，但我以为您正忙着准备凯旋仪式。”切萨雷站起身，皮靴踩在地板上，发出沉闷的声响。他一步步逼近。“我听说在我不在的时候，你做了一些相当可爱的事情。”艾琳浑身一颤不解地问道：“您说什么？我不明白您的意思。”“毒品。”艾琳的脸色瞬间变得惨白。切萨雷俯视着她，眼神冰冷的不带一丝温度。“你一直在制造鸦片不是吗？”艾琳张了张嘴，想要辩解。“大公阁下，我……”切萨雷打断了他的话：“你应该很清楚，用研究止痛药这种借口，在我这里是行不通的。你应该很清楚，在帝国制造或分发毒品是死罪。你也该知道，我拥有立即执行死刑的权利。”艾琳手中的背篓滑落，草药散落一地，她双腿一软，整个人瘫跪在切萨雷面前。“大公阁下，我……”切萨雷居高临下的俯视着他，深红色的瞳孔中没有一丝温度。我只是想帮您，为了那些受伤的士兵，这真的能派上大用场。我发誓，我知道毒品是违法的，但是……”切萨雷突然伸出手，轻托起他的下巴。“艾琳。”切萨雷微微俯身，语气变得低沉而缓和：“我并不是想吓唬你。听着，艾琳，说来也巧，我正需要一位大公夫人。”他伸出戴着黑色皮手套的手，指尖轻勾住艾琳的圆框眼镜。“所以，艾琳，我们要结婚吗？”艾琳彻底愣住了，她怀疑自己产生了幻听。刚才我听到了什么？切萨雷大人，他是那种会开这种玩笑的人吗？如果这不是玩笑，那又是为什么？他张了张嘴，却发不出完整的声音。切萨雷那双深红色的眼眸中倒映着他局促不安的身影。艾琳断续地开口说道：“我不想和您结婚。”大公阁下。书房内陷入了死寂。切萨雷缓缓摘下眼镜，发出一声意味深长的低吟：“这可真是伤了我的自尊心。你是说，比起和我结婚，你宁愿去断头台被砍掉脑袋吗？”艾琳慌乱地摆着手回应道：“不是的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”切萨雷伸手抚摸着她的头发，问道：“那么你为什么不想和我结婚？无论如何，你最终的下场要么是丢掉性命，要么是被卖给某个像猪一样的男人。”艾琳愣住了。“猪？”切萨雷发出一声轻哼：“我是在问你为什么不想和我结婚。”
艾琳低下头，避开他的视线，说道：“那个，阁下是不可能真的喜欢我的，肯定是因为我母亲的关系，毕竟她曾是您的乳母。”他越说声音越小，您大概还把我当成一个小孩子，而且您肯定需要一个继承人，那意味着您必须和我做那种事情，但是您做不到的，对吧？切萨雷没有回答，只是沉默地注视着他。切萨雷突然靠近，两人的呼吸近在咫尺。切萨雷猛地扣住艾琳的后脑，毫无预兆地吻了上去。艾琳惊愕地睁大双眼，整个人僵在原地。切萨雷终于缓缓拉开了距离，他垂眸看着怀中满脸通红、眼神迷离的女孩，那么满意了吗？一辆马车行驶在街道上，罗坦坐在车厢内说道：“阁下下令直接护送您去他的官邸，您对此没有异议吧？”艾琳坐在对面，手指轻轻抚过自己的嘴唇。罗坦爵士，艾琳犹豫着开口说道：“阁下他向我求婚了。”罗坦面色平静地回应道：“我知道了。”艾琳愣愣地看着他，就这样吗？您难道一点都不惊讶吗？罗坦反问答道：“我为什么要惊讶？艾琳小姐之前可是处在被处决的边缘，接受她吧。帝国对违禁药物的打击一天比一天严厉了。”他递给艾琳一小袋五颜六色的糖果，阁下只是在尽一切努力保住艾琳小姐的性命。既然她恰好需要一位大公夫人，便选择了最有效率的方法。艾琳低头看着掌心里的糖果，效率确实如此。因为母亲曾是切萨雷大公的乳母，我们一家一直被视为大公派的人。如果我因为违禁药物被处决，那无异于是在抹黑阁下的名声。可即便如此，如果这只是一场基于效率的求婚，那就意味着那个人不一定非得是我，换成任何人都可以。一场没有感情的婚姻。罗坦看着沉默不语的艾琳说道：“无论如何，就算你再怎么不喜欢，现在也无能为力了。你当初根本就不该碰那些药物。”艾琳垂下眼帘：“我只是想帮上大公阁下的忙。从小到大，我一直都在接受他的帮助。强效镇痛剂在战争中也是必不可少的。”艾琳猛地回过神，惊讶地看向罗坦，问道：“但是您是怎么知道这件事的？”罗坦转过头，直视着他回应道：“你偷偷买下了所有的鸦片，却以为阁下完全不会察觉，这才是最让我惊讶的地方。起初我甚至以为是艾琳小姐自己染上了毒瘾，或者是被什么人彻底骗了。”艾琳有些局促地反驳道：“我还没笨到那种程度，爵士。”罗坦收回目光，淡淡的说道：“无论如何，阁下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艾琳小姐，虽然这对你来说确实是个沉重的负担。”过了许久，他才轻声说道：“我也需要时间好好考虑一下。”艾琳忧心忡忡地说道：“光是想到我父亲，他肯定会给大公阁下添麻烦的。你也知道我父亲是什么样的人。”罗坦陷入了沉默。艾琳试探着唤道：“爵士。”罗坦猛地回过神来，回应道：“啊，是的。”他重新看向艾琳，语气缓和了一些，说道：“比起那些，大家都很想见你，艾琳小姐。听说我今天要来见你，他们都坚持要我转达问候。”艾琳原本紧绷的神情瞬间放松了下来。“啊，大家过得都好吗？塞农爵士、米歇尔爵士，还有迭戈爵士。”他正兴奋地说着，一颗糖果不小心从指尖滑落，艾琳慌忙低头去捡，哦，掉了一颗糖。罗坦看着艾琳手忙脚乱的样子，脸上那道狰狞的伤疤似乎也随着笑意变得柔和了许多。“那是当然，迭戈那个捣蛋鬼回来的时候，甚至还特意给你带了一个兔子玩偶作为礼物。”墙上的挂钟发出沉闷的滴答声，时间在静谧中流逝。切萨雷站在窗边，手中翻阅着一叠厚厚的文件，书桌上散乱着艾琳留下的研究笔记，上面密密麻麻地画着复杂的化学分子式和蝴蝶图案。他低头看着那些笔记，嘴角微微抿起。暂时先这样吧，一切都在按计划进行，所有的这一切都是为了那个目的。11年前，艾琳在庭院中奔跑。“母亲，你在哪里？”“母亲。”他停下脚步，四处张望着，眼中噙满了泪水。一个低沉的声音从上方传来：“你一定就是莉莉吧？奶妈的女儿，对吗？”艾琳抬起头，泪水顺着脸颊滑落。切萨雷俯视着她问道：“那是绰号，还是你的真名？”艾琳抽噎着回答道：“不，不是我的名字，那只是我母亲对我的称呼。”艾琳终于忍不住大哭起来，她猛地扑进切萨雷的怀里，紧紧抓着他的衣襟。艾琳哽咽着说道：“我的母亲，我把她弄丢了。她让我待在原地别动，但我被一朵奇怪的花吸引了。”他低声回应道：“我明白了，所有人都在拼命找你。”艾琳止住了哭声，有些茫然地抬起头，泪水还挂在眼角。切萨雷的披风在风中扬起，他伸出手将艾琳一把抱了起来。“跟我走吧。”艾琳趴在桌子上，呼吸显得有些急促而沉重，仅仅因为觉得他是个大人，我就那样直接冲进了他的怀里。即便那时候的他还只是个年轻的皇子，我当初应该去找罗坦爵士才对。母亲捧起年幼艾琳的脸庞，神情严肃地叮嘱道：“仔细听好，艾琳，无论发生什么，你绝对不能玷污殿下的名誉。我们埃尔罗德家族必须终生为他效力，永远不要忘记这一点。”艾琳：“是的，我绝不能忘记。他是繁荣的卡尔公爵，也是特拉翁帝国至高无上的指挥官。在惨烈的王位争夺战之后，切萨雷亲手将他唯一的异母弟弟扶上了皇位。他是一位高贵的贵族，更是一个真正伟大的存在。像我这样寒酸的人，竟然要成为公爵夫人！”艾琳趴在桌上，手指无力地抓弄着头发。如果母亲还活着，她绝不会让这种事发生。酒杯倒映着艾琳模糊的面容。像我这样的人成为公爵夫人，只会玷污切萨雷大人的名誉。艾琳摇晃着站起身，一定有办法的，必须找到一条路，既能逃离处决，又能避开这场婚姻。艾琳走到窗边，看着窗外昏暗的世界。已经这么晚了，说起来，父亲他还没回来吗？
1周后，夜色笼罩着街道，晾衣绳上的织物随风晃动。酒馆门前传出女人们轻浮的笑声。哎呀，好可爱的小少爷，要和姐姐们一起玩吗？艾琳穿着一身宽大的男装，戴着豹头帽，低着头，快步走过街道。如果他整整1周都没回来，那肯定又是躲在什么地方赌博了，而且赌资多半是。房门被猛地撞开，发出一声巨响。艾琳，公爵大人真的要回来了！听说连凯旋门的建造申请都通过了，真是天大的喜事！男人神情狂热地喊道：“终于有机会大赚一笔了！”他一边说着，一边粗鲁地抓起桌上的布袋：“我要出去一趟。”男人头也不回地冲向门口。艾琳站在桌边看着那道背影，喊道：“父亲，你要去干什么？”他那时候一定是跑去见公爵大人了。如果父亲真的从公爵大人那里拿到了赌资，那他一定付出了某种代价。我要把剩下的钱全部拿回来，至少要把那些钱还给公爵大人，绝不能再给他添麻烦了。他快步穿过空旷的街道，皮鞋踩在石砖地上，发出清脆的回响。2个不怀好意的男人躲在阴影中，盯着艾琳远去的背影。其中一人悄悄跟了上去，一只手突然从后方伸出，猛地抓住了艾琳的帽子。艾琳惊叫一声，帽子被粗暴地掀开，长发瞬间倾泻而下。男人露出一抹猥琐的笑容，发出一阵低笑。艾琳颤抖着问道：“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你是谁？”男人打量着她说道：“哈，我就觉得你走路的样子很可疑，原来是个女孩子啊。”2个混混不怀好意的逼近，瞧瞧这副阴沉的表情，刘海也乱七八糟的，你是怎么看出来她是女孩子的？摘掉那副眼镜吧，我们会好好招待你的。艾琳惊恐地向后退去。等一下！混混猛地伸手抓住她的手腕，别躲啊，过来这里！艾琳拼命挣扎着，身体失去平衡向后仰去。不，放开我，我会摔倒的。就在他即将倒地的瞬间，一双手稳稳地拖住了他的后背。艾琳惊魂未定地喘息着，抬头看向救下自己的人。一个冰冷的声音在巷子里响起：“原来这股恶臭是从这里传出来的，所有的垃圾都聚在一起了吗？”红发男人微微低下头，嘴角勾起一抹狂放而危险的笑意。对面的几个男人露出惊恐的神色，下意识地向后退缩。只会找女人麻烦的男人，是不是太闲了？时机正好，今天我就来修理一下你们那腐烂的脑袋。艾琳站在迭戈身后，有些局促地出声打断道：“那个迭戈大人。”迭戈猛地瞪大双眼，艾琳小姐，他发出一声惊叫。那几个找麻烦的男人见状，一边惊恐地大喊着快跑，一边连滚带爬地逃离了现场。回到室内，迭戈依然惊魂未定，他张开双臂，激动地说道：“天哪，艾琳小姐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您竟然在这么晚的时候独自待在这种地方，这实在是太危险了。请先平复一下呼吸，那些混蛋，无论如何我都会把他们抓回来的。”艾琳静静地坐在一旁，她推了推眼镜，轻声开口道：“但是，迭戈大人。”迭戈停下动作，转过头看向他问道：“怎么了？为什么你会出现在这种地方？”他慌忙放下酒杯，脸上堆起尴尬的笑容。“啊，那个，不是我，艾琳小姐，我真的是在知情中。”艾琳语气中带着一丝怀疑。“在这种地方？”迭戈被逼问得满头大汗。“是的，就在这种地方。无论怎么解释，听起来都很可疑。该死，这下全搞砸了。”艾琳推了推眼镜。“迭戈大人，你刚才说什么？”迭戈吓得魂飞魄散，他抱住脑袋，哀求道：“啊，不，请原谅我，艾琳小姐，我刚才只是随口胡说的。”艾琳看着他那副狼狈的样子，忍不住轻笑出声。迭戈颓丧地低下头，双手撑在桌面上，显得垂头丧气。艾琳收敛了笑意，认真地看向他说道：“比起那个迭戈大人，你有没有见过我的父亲？他已经整整1周没有回家了，我以为他会在这一带的巷子里。”迭戈沉默地听着，眼神中透出一丝复杂的情绪。他将手撑在桌面上，低声回应道：“首先，您应该喝点暖和的东西，小姐，热巧克力，或者是加了蜂蜜的热牛奶。”艾琳垂下眼帘，他一定在隐瞒着什么。他突然伸出手，拿起了桌上的另一个杯子，说道：“这个就行。”迭戈愣住了，有些慌乱地喊道：“哎，小姐，那个是啤酒。”艾琳端起沉重的木质酒杯，仰起头，大口吞咽着辛辣的液体。迭戈坐在一旁，怀里抱着一个粉色的玩偶。原来我们的小姐已经长大了，甚至都会喝啤酒了。艾琳猛地将空酒杯砸在桌面上，发出一声沉重的闷响。阁下，迭戈被这突如其来的气势震慑住，下意识地挺直了脊背。艾琳长舒了一口气，酒精让她的脸颊泛起红晕。她盯着迭戈的眼睛问道：“我的父亲，你知道他在哪里对吧？”迭戈避开了他的视线，显得有些局促不安。艾琳继续追问道：“我并不笨，你是在故意瞒着我吗？难道有什么理由是我不能知道的吗？”迭戈支支吾吾地回应道：“那个。”沉稳的脚步声从后方传来，打破了2人之间僵持的气氛。艾琳盯着迭戈问道：“为什么不肯告诉我？”一个低沉的声音从他身后响起。因为迭戈不能说，艾琳猛地一颤，感觉到一股温热的气息贴近了耳畔。切萨雷不知何时已经俯下身，从后方将他半包围在座位上。“不是迭戈，艾琳，你该生气的对象是我。”切萨雷将一盘饼干放在桌上，说道：“吃吧，不过这里没有茶。”艾琳陷在宽大的椅子里，双手局促地抓紧衣角，偏偏是在这种时候被他看到。阁下，他一定觉得我很狼狈吧？”艾琳深吸一口气，试图打破这令人窒息的沉默。“阁下，刚才我……”切萨雷没有立刻回应，他微微侧过头，深红色的瞳孔在昏暗中注视着他。艾琳被那目光看得有些失神，下意识地轻声唤道：“阁下。”切萨雷转过身，微微勾起嘴角，露出了一个温柔而专注的微笑。他拿起一块饼干，不由分说地塞进艾琳嘴里，说道：“我说过吃吧。”艾琳含着饼干，有些呆滞地咀嚼着。刚才他脸上的表情是怎么回事？一定是我的错觉。
切萨雷伸出手，指尖轻轻拂过艾琳的唇角，帮她拭去粘在那里的饼干碎屑。艾琳吓得整个人缩了一下，脸颊瞬间长得通红。我自己可以来。切萨雷看着她手忙脚乱的样子，发出一声轻笑。别这么紧张，艾琳，我怎么会伤害你呢？艾琳愣愣地看着他，切萨雷的身影倒映在他的瞳孔中。当然，除了接吻的时候。艾琳猛地低下头，声音细若蚊呐：“阁下，您真的打算和我结婚吗？”切萨雷微微挑眉，语气中带着一丝玩味：“为什么还在怀疑我？想要我进一步证明吗？”艾琳慌乱地抬起头喊道：“不是那样的，在您去参加战争之前，您从来没有这样对待过我。虽然现在的情况已经完全不同了，但是……”切萨雷静静地听着，嘴角勾起一抹意味深长的弧度。7年的时间足够让任何人改变。艾琳愣住了，她抬起头，眼神中充满了困惑。7年，可是战争明明只持续了3年。艾琳被他看得浑身不自在，她缩起肩膀，有些局促地说道：“别那样看着我。”切萨雷微微侧头问道：“哪样？总之，那不是重点。难道真的除了结婚以外就没有别的办法了吗？”艾琳紧紧抓着胸口的衣襟，或者至少请再给我一点时间。上次因为太慌张了，我没能好好说明。墨菲斯与现有的止痛药完全不同，它的用途非常广泛，只要能进一步推广，一定可以。切萨雷突然抵住艾琳的额头：“艾琳，告诉我，我吻你的时候你讨厌吗？”艾琳避开了他的视线，怎么可能会讨厌？我当然不可能讨厌。切萨雷静静地看着他，等待着那个没有说出口的答案。那是与我爱慕多年的男人之间的一个吻，但即便如此，他依然无法坦率地说出口。想要完成研究，想要拒绝与切萨雷的婚约，这一切的一切，其实都源于同一个事实，源于我对他的爱。他不想让这份告白成为负担，更不敢奢求像自己这样的人竟然能拥有这种感情。艾琳紧紧攥住衣角，低着头轻声说道：“是的，我讨厌那个吻。”切萨雷沉默地注视着他，随后伸手托起他的脸颊，说道：“我告诉过你，撒谎的时候不要闭上眼睛。”艾琳显得有些慌乱，她避开切萨雷的目光，辩解道：“这不是谎话，我只是因为第一次经历这种事，所以有些不知所措。”切萨雷看着他局促的样子，嘴角微微上扬，露出一抹淡淡的笑意。“既然如此，那我们就应该一直尝试到你习惯为止。”艾琳猛地瞪大眼睛，双手紧紧捂住嘴巴，喊道：“不行，我们不能这样。我刚刚吃了饼干，而且刚才还喝了酒，所以现在……”切萨雷并没有停下动作，他伸手按住艾琳的肩膀，吻在了她的脖颈。艾琳的声音消失在唇齿之间，只能发出细微的惊呼：“艾琳，明天来皇宫吧，参加胜利晚宴，为我庆祝。”他执起艾琳的手，在她的指尖落下一个亲吻，随后抬起头身红色的瞳孔注视着她：“你能做到的，对吧？”切萨雷站起身，对门外的守卫吩咐道：“安全护送小姐回去。”守卫恭敬地回应道：“遵命，阁下。”夜色健身马车在街道上缓缓行驶，迭戈站在路边，看着远去的马车，低声咒骂：“该死！偏偏在轮班的时候撞见他，本该是罗坦撞见他的，为什么偏偏是我？”他看着马车消失的方向，陷入了沉思。我不管了。沉重的木门发出一声刺耳的摩擦声，他迈步走进昏暗的室内，烛火在阴影中摇曳。阁下，那位小姐刚刚……身后传来急促的呼喊声：“迭戈大人！”一名满脸血迹的男人瘫倒在地。“饶了我吧，艾琳！艾琳在找我，为什么要带我来这种可怕的地方？”迭戈，切萨雷抬起戴着黑色皮手套的手，轻轻擦拭了一下额头。“别让艾琳喝酒。从现在起，把所有的酒瓶都藏起来。”迭戈低头回应道：“遵命，阁下。”切萨雷猛地伸手抓起地上男人的头发，将他的头狠狠向后拽去。男人发出一声痛苦的惨叫。切萨雷凑近男人的耳边，低声问道：“那么男爵，你还有什么东西可以卖吗？”男人发出一声痛苦的闷哼：“请饶了我吧，我没想过要把艾琳卖掉。”迭戈站在不远处，沉默地注视着这一幕。“天哪，我们甚至还没正式开始呢。”迭戈看着切萨雷，虽然他看起来心情不错，但他真的变了，不是吗？切萨雷手中握着冰冷的铁钳，他贴近男人的脸颊，嘴角勾起一抹残忍的笑意。6个月前，卡尔本王国，硝烟弥漫在王宫上空，断壁残垣兼满是战火的余烬。卡尔本国王跪倒在废墟之中。我认得您陛下。切萨雷手持长剑，带着一众军官穿过横尸遍野的长廊。从现在起，卡尔本王国将归于帝国的统治之下。切萨雷戴着黑色皮手套的手遮住口鼻，低声的喃道：“那是7年前的事了，不是吗？你终于回来了。哈哈，等一下。”国王在剑锋下颤抖，发出最后的哀求：“无论你想要什么。”长剑挥落，鲜血溅落在残破的王座前，金色的王冠滚落在地，发出一声沉闷的撞击声，最终静静地躺在血泊之中。切萨雷收起长剑，剑尖上的血珠顺着锋刃滑落，滴在冰冷的地板上。“阁下，即便您留下他的性命，等衡量完他的利用价值后再处理，也完全来得及。或许您之所以立刻处决他……”切萨雷停下脚步，语气平静地说道：“我想和艾琳结婚。”迭戈猛地一愣，脸上露出惊愕的神情。“可是他会因此感到负担的。”切萨雷继续向前走去，别无选择，这总比让他在断头台上被砍掉脑袋要好。迭戈难以置信地喊道：“什么？谁敢动那位小姐的脖子？最重要的是，乌鸦在血色的残阳中盘旋，发出阵阵凄厉的哀鸣。我绝不会让那种事再次发生。”他微微扬起头，脸上溅落的血迹尚未干透，嘴角却勾起一抹冰冷
而决绝的笑意，钟声在城市上空回荡。艾琳在拥挤的人潮中艰难穿行。请等一下，对不起，看不清前面。欢呼声如浪潮般席卷而来，艾琳被推挤着，有些局促地抬起头。广场上红色的旗帜随风飘扬，周围的人群都在疯狂地呐喊。仪仗队的鼓声沉稳有力，敲击着行进的节奏。紧接着嘹亮的号角声响起，宣告着盛大仪式的开始。艾琳在人群中惊讶地张开了嘴，马蹄声由远及近，清脆地敲击着地面。万岁万岁！特拉翁帝国万岁！卡尔大公阁下万岁！排山倒海的欢呼声几乎要将天空掀翻。切萨雷骑在马背上，鲜红的披风在风中猎猎作响。艾琳在推搡的人群后方驻足，她隔着攒动的人头望向前方，手不自觉地紧紧攥住胸口的衣襟，心跳声在耳边剧烈震动。大公阁下，他真的……切萨雷从马背上俯下身，接过路边的一名少女递过的白花，他下意识地停住脚步。人群中传来了疑惑的低语：“那是怎么了？发生什么事了？”紧接着，一声惊呼在前方炸开：“大公阁下下马了！”艾琳站在灰暗的人影中，显得有些不知所措。整齐的脚步声在街道上回响，所有人集合，向大公阁下致敬。艾琳在嘈杂的命令声中回过头，她看着前方，眼神中充满了不可置信的震颤。切萨雷拿着那朵白花，在众人的注视下停住脚步。为什么要用那种眼神看着我？他将手中的花递到艾琳面前，语气中带着不容置疑的温柔：“这一切全都是你的。”艾琳呆立在原地，周围的人群爆发出一阵嘈杂的议论声。怎么回事？人群中竟然藏着骑士吗？是为了防止意外发生吗？真不愧是大公阁下考虑的太周全了啊！真不愧是高贵的卡尔大公。然而质疑的声音也随之在暗处滋生。那个女人是谁？到底是谁竟敢亲手把百合花递给卡尔大公？艾琳感受到了那些投射而来的目光，她额角渗出细微的汗珠。在高处的露台上，奥内拉凭栏而望，她举起精致的长柄望远镜，静静地注视着下方街道上发生的一切。夕阳将整座宅邸染成了橘红色，一辆马车停在门前，侍从们忙碌地搬运着物品。大公阁下送来了礼服和珠宝。宅邸内，女仆们正焦急地四处奔走，发出一阵阵惊呼：“啊！距离胜利晚宴剩下的时间不多了，我们必须快点准备才行。我该先帮您处理哪一部分？”艾琳蜷缩在宽大的沙发一角，她双手抱着膝盖，整个人显得娇小而无助。女仆凑到她身边问道：“需要我先帮您打理头发吗？”啊，还有。艾琳盯着花瓶里那朵盛开的百合，她为什么要那样做？她明明知道那样做会让整个王都陷入混乱。皇子殿下一定会成为帝国的希望，能成为他的乳母，我感到非常自豪。你也要好好辅佐殿下丽丽。所以，一只手拿着眼镜递过来，还是把这双丢脸的眼睛遮起来比较好。你明白的吧？母亲说的话对吗？艾琳赤着脚踩在柔软的地毯上，她低垂着眼帘，轻声对身边的女仆说道：“我不需要任何装饰。”女仆露出惊讶的神情，有些迟疑的回应道：“哎，只是，能不能请你帮我穿上礼服？”晚宴的大厅内灯火通明，宾客们三五成群的聚在一起，窃窃私语声在华丽的吊灯下蔓延。听说在今天的游行中，大公阁下亲手把花送给了一位女士。宴会厅内流言四起，宾客们端着酒杯低声交谈。我虽然没亲眼看见，但听说那位女士拥有世间罕见的角色，甚至有人说她是某个大贵族家的千金。这么说，大公夫人的位置已经定下来了吗？几位贵妇人凑在一起，摇晃着手中的折扇。啊，那她一定非常迷人吧？艾琳站在宴会厅的入口处，她低着头，双手紧紧抓着披肩。周围男人们的笑声不时传来。艾琳深吸一口气，心中充满了动摇。果然还是不该来这里吗？但即便如此，大公阁下亲自开口请求我，既然已经到了这里，就不能再退缩了。只要打个招呼，就立刻离开。艾琳在心里默默盘算着，她低着头，试图在拥挤的宴会厅中寻找出路，却不小心撞到了前方的一位女士。啊，抱歉！艾琳局促的道歉，抬起头时，整个人却愣在了原地。奥内拉转过身，优雅的摇晃着手中的折扇，她注视着艾琳，眼神中闪过一丝玩味。天呐！奥内拉微微一笑，你就是埃尔罗德男爵家的女儿对吧？艾琳心中猛地一沉，这个人是药剂师小姐，你听说了吗？关于陛下订婚的消息。艾琳正低头整理着药瓶。是的，是在哪里听到的来着？好像是帕维里尼公爵家。药店里的客人爽朗的笑了起来，不愧是远近闻名的药局，消息传得真快啊！艾琳推了推眼镜，有些局促的笑了笑。我只是在今天的报纸上看到的。客人凑近了一些，压低声音继续说道：“那你可能也听过那个传闻吧？据说那位小姐最初预定的婚约对象，并不是陛下，而是埃尔泽特大公。”艾琳看着眼前的人，那个人，帕维里尼小姐。艾琳显得有些局促，她低声回应道：“啊，你好。”几名贵族女性快步走近，其中一人惊叹道：“天啊，奥内拉小姐，我的老天，你今天看起来还是这么美丽，而且这件礼服简直太迷人了。”另一人附和道：“说实话，特拉翁帝国之百合这个称号真的非常适合你。”艾琳站在一旁，看着被众人簇拥的奥内拉。百合，比起我，那个绰号似乎更适合她。一名贵族女性疑惑地看向艾琳，问道：“不过这位小姐是谁？我好像以前从未见过她。”奥内拉看向艾琳说道：“啊，她就是在今天行军时收到了公爵大人鲜花的那位小姐。”艾琳猛地一颤，什么？她难以置信地睁大眼睛，整个人僵在原地。周围的贵族女性们开始交头接耳。天哪，比起传闻中绝世美人的名号，她看起来有点平庸，不是吗？
另一人摇着折扇，低声回应道：“传闻总是会被夸大的，不是吗？所以说，关于大公未婚妻的那个传闻，果然也只是胡说八道而已。”奥内拉猛地展开手中的折扇，发出清脆的响声：“你们真是太失礼了！公爵大人是一位绝不会对身处困境的人坐视不管的人。艾琳小姐只是众多受她资助的人之一，散布这种言论只会给公爵大人慷慨仁慈的心灵增添负担。你们也应该向艾琳小姐道歉。”艾琳愣愣地看着奥内拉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几名贵族女性面露尴尬，纷纷低头道歉：“对不起，我们不知道她只是在接受资助。”总觉得有些沉稳的脚步声由远及近，停在了艾琳身后。艾琳小姐，艾琳惊讶地转过身看向来人。罗坦走到艾琳面前说道：“原来你在这里，我一直在找你，大家都在等着你，艾琳小姐。”艾琳有些意外地回应道：“啊，罗坦大人。”艾琳微微躬身行礼：“能见到您是我的荣幸，小姐，下次希望能再见到你。”罗坦领着艾琳远去，只留下奥内拉和几名贵族女性站在原地。那个男人不是大公阁下的骑士吗？为什么大公的骑士要亲自去接那个女人？如果只是为了资助，派个仆人过去不就好了吗？为什么要亲自出马？这种程度的关照，如果仅仅说是资助的话，感觉有点……奥内拉沉默地站在原地，看着两人离去的方向。感谢您的光临，艾琳小姐，大公阁下一定会非常高兴的。这一路走来还算舒适吗？我可以看看您的舞卡吗？罗坦一边接过艾琳的舞卡，一边说道：“本来应该由我亲自护送您，但临时出了一些状况。”艾琳连忙摆手回应道：“没关系的，公爵大人已经安排好了一切。我来的时候非常舒适，他甚至还派了人来帮我梳妆打扮，但我总觉得那样太夸张了，就把他们都打发回去了。”艾琳看着手中的舞卡，早知道会变成现在这样，我就该接受他们的帮助。总觉得现在的我反而显得更突出了，一点也不。迭戈突然从罗坦身后钻了出来，大声喊道：“哎呀，当然不是了，我的女士！如果您打扮的再完美一点，那简直会让人无法呼吸的。”艾琳被吓了一跳，惊呼道：“迭戈大人，到时候首都所有的男人都会围着你转的。”艾琳有些局促地环顾四周，随后问道：“米歇尔爵士和塞农爵士呢？我以为今天能见到他们。”迭戈回应道：“阿瑟农和米歇尔会晚一点到，甚至可能赶不过来了。”艾琳有些遗憾地垂下头：“我真的很想见到他们两位，真可惜。”迭戈笑着安慰道：“别这么说，我们很快就能一起喝茶了。对了，我买了一个兔子玩偶，它简直太棒了，长得和您一模一样，我的女士。”艾琳无奈地笑了笑：“我已经是个成年人了，不过还是谢谢您的心意，艾琳小姐。”不远处的两名年轻军官正一脸惊喜地看过来，其中一人惊呼道：“没搞错吧？真的是艾琳小姐！”另一人也兴奋地喊道：“什么？是真的吗？”年轻的军官们围拢过来，发出阵阵惊叹：“我的天哪，你什么时候长这么大了？这都过去多少年了？”其中一人兴奋地问道：“你还记得我吗？你12岁那年？”另一人挤上前来喊道：“还有我，你15岁的时候。”罗坦领着艾琳继续向前走：“您的舞卡已经填满了。”艾琳有些无奈地回应道：“是啊。”他低下头，目光落在舞卡上，心中泛起一丝疑惑：“为什么唯独留下了第一行？那里空空如也？”罗坦停下脚步，轻声唤道：“艾琳小姐，我们已经到温室了。最近他们从东方引进了许多新植物，其中一些或许对你的研究有所帮助。”艾琳惊喜地回应道：“哇，真的吗？”罗坦点了点头：“是的，请尽情在这里参观。”艾琳快步走向温室，随后停下脚步，转头问道：“那您的罗坦大人？”罗坦停在门口回应道：“啊，我必须回宴会厅了，请自便。祝你玩得愉快，回去的路上应该不会有什么问题。”艾琳独自走在温室里，脚步声在空旷的空间里回荡。温室变了很多，她看着四周繁茂的植物，思绪渐渐飘远。小时候多亏了公爵大人，我几乎每天都会待在这里，那是唯一能让我忘记所有烦恼的地方。即便过了这么久，这种感觉依然能让你感到平静，不是吗？艾琳猛地睁大眼睛，看向声音传来的方向。切萨雷站在温室深处。“欢迎你，艾琳。”切萨雷注视着她，嘴角带着一丝若有若无的笑意，说道：“我一直在等你。”艾琳心中一惊，公爵大人，他为什么会在这里？她下意识发出一声惊呼：“啊！”艾琳立刻收敛神色，提起裙摆行礼，说道：“切萨雷、卡尔、埃尔泽特大公，恭喜您晋升。”切萨雷特看着眼前局促的女子，嘴角勾起一抹深邃的笑意：“谢谢你，埃尔罗德小姐。”艾琳显得有些局促：“哦，我是不是犯了什么错？我对这些正式礼节还不熟悉。”切萨雷特停下脚步回应道：“不，你做得很好。”他伸出手从艾琳手中拿过舞会卡片。“更重要的是，艾琳，你还欠我一支舞。”艾琳猛地一颤，心跳不由自主地加快。她注视着眼前的男人。切萨雷特低下头，神情专注地在卡片上书写着，笔尖划过纸面，发出沙沙声。他将卡片递还给艾琳：“来吧。”艾琳接过卡片，目光落在最上方的那一行，那是第一支舞的位置。她惊讶地轻声呢喃：“啊！”切萨雷特察觉到她的异样，关切地问道：“艾琳，怎么了？”艾琳有些慌乱地解释道：“啊，我只是没想到大公阁下会邀请我跳舞，我并不擅长这个，而且我甚至还没正式上过舞蹈课。”切萨雷特打断了他的顾虑：“艾琳，你难道忘了吗？是谁教了你最初的舞步？”艾琳的思绪瞬间被拉回了过去。是的，没错，那是她无数次踩在自己脚上，只为了确认这一切不是梦境的时光。他牵着她的手，耐心地引导着她笨拙的步伐。艾琳扬起脸，露出灿烂的笑容。切萨雷特则温柔地注视着她，嘴角带着淡淡的笑意。他在那天一定也很忙碌。然而为了我，清脆的碎裂声猛然响起：“艾琳，我简直不敢相信，
你竟然为了舞蹈课这种琐事浪费公爵大人的时间！艾琳瘫坐在冰冷的地板上，身体不住地颤抖。你怎么敢？你难道还不清楚自己的身份吗？艾琳紧紧抓着裙摆，声音细若蚊呐。对不起，我错了，母亲。切萨雷特伸手托起她的下巴。你在发什么呆？艾琳猛地回过神，发出一声短促的惊呼。她慌乱地避开视线。您应该快点过去，不是吗？舞厅的人都在等着您，公爵大人。切萨雷特松开手，神情平静地回应。我想我还能抽出一点时间来看看这些植物。我听说刚从东方运来了一棵开花的树，我很好奇。你也很久没见过了吧？我们一起去看看。艾琳跟在他的身后。谎言，他根本就不在乎什么植物。艾琳低着头，轻声说道：“谢谢您，阁下。”切萨雷特漫步在月色下的长廊。谢什么？为了刚才那只百合，还有这身礼服。尽管您如此费心，我却没能穿得更得体一些，真的很抱歉。他停下脚步，声音越来越小。我本以为只是来表达敬意，从未想过最后会演变成跳舞。艾琳发出一声惊叹，快步走向前方的一株植物。这是山茶树，我只在书上读过，这还是第一次见到实物。它的花瓣可以入药止血，我一直想亲眼看看。看这些叶子长得真特别，你知道吗？山茶花凋谢时不会一片片飘落，而是整朵花冠一起坠地，就像被斩首的人头一样。所以讽刺的是，尽管它能止血，但在东方却被视为不祥之兆，一种被称为被斩首的花。切萨雷特俯下身，艾琳，这是你喜欢的花吗？艾琳愣了一下，回应道：啊，倒谈不上喜欢，只是觉得很迷人。切萨雷特伸出手，指尖触碰着花瓣，突然他猛地发力，整朵花在他掌心被粗暴的捏碎。艾琳惊呼道：阁下，您在做什么？这还只是幼苗，它很脆弱，我们说话前能不能先把它放下？切萨雷特沉默地垂下眼帘，松开了手刃，由残肢滑落。原谅我，艾琳。艾琳愣住了，注视着他略显深沉的神情。切萨雷特侧过脸，语气中带着一丝自嘲。我最近有些反常。艾琳试探着问道：是有什么事情困扰着您吗？切萨雷特回应道：或许吧，大概是因为我差点亲眼看着你在断头台上丢掉性命。艾琳沉默了。即便如此，他以前绝不是一个行事如此冲动的人，甚至连他的求婚也是。难道在这3年里，他身上发生了什么变故吗？婚礼定在1个月后。艾琳发出一声惊呼。啊！切萨雷特继续说道：越快越好，但至少我们需要一点最基本的准备时间。阁下，关于那件事，一定还有别的办法吧？您已经给了我超出我应得的善意，而且结婚不应该是逃避处刑的唯一手段。切萨雷特沉默地看着他，瞳孔中闪过一丝深沉的情绪。艾琳。还没等艾琳反应过来，切萨雷特突然伸手扣住他的后脑，猛地将他拉向自己。他有些慌乱的呢，难道阁下？他低下头凑近艾琳的耳畔，嘴角勾起一抹意味深长的笑意，说道：只要闭上你的眼睛。沉重的脚步声在走廊回荡。米歇尔快步走向大厅。艾琳怎么样了？别告诉我，难道所有的舞会邀请都结束了？在我不在的时候，迭戈看着狼狈的米歇尔说道：没错，全都结束了。你应该动作再快点的哈。米歇尔咬牙低声咒骂道：啊，该死那些混蛋！守卫收起笑意问道：罗坦那边呢？米歇尔摇了摇头说道：还没有，今天之内恐怕结束不了。话音刚落，大厅的门被猛地撞开。米歇尔瞪大眼睛惊呼道：什么？那是什么？沾满血迹的皮鞋踏在红地毯上，发出沉闷的脚步声。原本喧闹的舞会瞬间陷入死寂，宾客们纷纷停下动作，惊恐地看向大门处那个被拉长的身影。切萨雷踩着血迹走入大厅。我明白这场舞会是为了庆祝我的胜利，但是暗杀这种戏码，宾客们吓得连连后退，人群中爆发出不安的骚动。切萨雷站在大厅中央，他那沾满鲜血的手随意地搭在艾琳肩上，还是老一套手段，真是毫无诚意。我已经充分理解了各位的意图，所以切萨雷嘴角勾起一抹危险的弧度，我很快就会回礼的，你们可以好好期待一下。阳光穿过繁茂的枝叶，洒在静谧的庭院里。殿下真的很喜欢植物呢，不是吗？我告诉过你的，那你也读过之前给我的那本植物百科全书了吗？切萨雷靠在椅背上，神情平静地注视着他。艾琳继续兴奋地说道：那本书真的很迷人，关于裸子植物和被子植物的部分。他正要喝茶，切萨雷突然伸出手按住了他的杯缘。艾琳，他收回手，指尖轻轻敲击着桌面。喝吧。茶杯在托盘上剧烈晃动，发出清脆的碰撞声。侍者脸色惨白，冷汗顺着额角流下。殿下！他猛地跪倒在切萨雷脚下，额头重重磕在地面上。我犯下了死罪，求您饶了我这一次吧。切萨雷语气平静的令人胆寒。我叫你喝茶，不是叫你求饶。米歇尔猛地伸手，一把揪住侍者的头发，强行将滚烫的茶水灌了进去。侍者拼命挣扎，喉咙里发出痛苦的呜咽声。真可惜，浪费了一个好茶杯。艾琳，看来你没法继续喝茶了，吃块饼干吧。艾琳低着头，身体剧烈的颤抖着，发出细碎的抽泣声。殿下，泪水顺着他的脸颊滑落，他抬起头，眼神中充满了恐惧和委屈。您吓到我了。艾琳回到房间，整个人脱力般瘫倒在沙发上，她蜷缩着身体，目光空洞地盯着前方。无论是过去还是现在，先动手想要杀掉殿下的，始终是那些人。血迹斑斑的长剑横在冰冷的地板上，四周满是喷溅的红痕。切萨雷手持滴血的利剑站在阴影之中。艾琳脸色惨白，眼镜后的双眼充满了惊恐。那只是正当防卫，虽然手段确实残忍，
他轻轻摇了摇头，试图甩掉脑海中那些血腥的画面。为了忍受这一切，殿下该有多么痛苦！艾琳从沙发上坐起身，我没有想过要保护大家，满脑子只顾着害怕。艾琳打开首饰盒，里面躺着一块精致的银色怀表，原本是想等他回来时送给他的。我们要结婚吗？他垂下眼帘，我只是需要一个把礼物送给他的机会。门外突然传来了敲门声，一名男子的声音响起：“埃尔罗德男爵，您在里面吗？”艾琳猛地抬起头，眼神中透出一丝疑惑。房门被缓缓推开，艾琳走到门口，看着眼前的陌生男人问道：“请问您是哪位？”“我父亲现在不在家。”穿着豹纹披肩的男人打量着他问道：“你是艾琳·埃尔罗德吗？”艾琳有些迟疑地回应道：“哎，是的，我是艾琳。”男人嘴角露出一抹令人不适的笑容，猛地伸出手，一把捏住了艾琳的肩膀，强迫她抬起头来。男人盯着他的眼睛，赞叹道：“果然没错，就像男爵说的那样，你的眼睛真是充满了神秘感。”艾琳挣扎着想要后退，这是在干什么？男人加重了手上的力道。埃尔罗德男爵答应过要卖给我一样东西，甚至连定金都收了，但是无论我等了多久，那件货物始终没有送达。艾琳的心脏剧烈跳动着，他到底答应卖给你什么了？男人凑近艾琳，低声说道：“那是男爵唯一剩下的东西了，他的女儿艾琳·埃尔罗德，他把你卖给我了。”艾琳的瞳孔骤然收缩，大脑一片空白。男人按住她的肩膀，一字一顿地宣布：“作为我的新娘，埃尔罗德曾承诺将女儿嫁给我，甚至已经收下了定金。为了这场婚礼，我准备好了一切，可新娘却从未出现。既然你还不知道，那我就给你3天时间，3天之后不要再回来。”他将一份文件丢在地上：“你最好提前向周围的人道别，一旦离开这个国家，就再也没有理由回来了。”艾琳独自站在空旷的走廊，你为什么要拒绝？要么你的脑袋落地，要么被卖给某个像猪一样的男人，只有这2个选择。公爵大人，你其实早就知道这一切了。夕阳余晖洒在宏伟的宅邸上，索尼奥优雅地放下手中的茶杯。你终于来见我了。索尼奥微微一笑，语气中带着一丝调侃。我很伤心，艾琳小姐。艾琳慌忙道歉。啊，对不起，我只是太慌张了。索尼奥摆了摆手回应道：“我并不是为了替你道歉才这么说的，请像以前那样自在地对待我吧。”艾琳双手紧紧抓着裙摆，犹豫着开口问道：“那个，关于大公大人。”索尼奥似乎看穿了他的心思。我想你今天恐怕见不到切萨雷大人了，抱歉，让你特意跑这一趟。不，没关系的，切萨雷大人一直都很忙碌。艾琳看着杯中晃动的茶水，心中有些不安。难道是因为大公大人拒绝了皇室的命令吗？啊，对了，请稍等片刻，我去拿一些最近从新店买来的蛋糕。艾琳轻声回应道：“谢谢你。”索尼奥转身离开，沉稳的脚步声在走廊里渐渐远去。艾琳站起身走到窗前，晚风吹动着轻薄的窗帘。因为太心急了，竟然就这样不顾一切地跑了过来。切萨雷大人从一开始就不是我能轻易见到的人，难道是因为我一直拒绝婚约，所以他对我变得冷淡了吗？他闭上眼睛，陷入了深深的自责。明明什么都不了解，却还是一直在固执的拒绝。在大公大人眼中，我一定显得很愚蠢吧？接下来的我会变成什么样？会被卖给一个素不相识的男人，被迫接受一场违背心愿的婚姻，然后彻底离开这片土地，再也听不到关于切萨雷大人的任何消息。艾琳，一个低沉的声音突然打破了死寂。切萨雷注视着他问道：“怎么了？”艾琳抬起头，颤声说道：“大公大人，我原本想送你一份礼物，抱歉，并不是什么特别的东西，只是在宴会上没能送出去。”他递过一个精致的木盒，为了祝贺你晋升之喜。切萨雷打开盒盖，里面静静躺着一枚银色的怀表，这就是它原本的样子。我觉得这个设计最适合你，如果不合心意的话。不，切萨雷打断了他，我很喜欢。他握住那枚怀表，脸上露出了罕见的温柔笑意。艾琳愣愣地看着他，泪水却不由自主地夺眶而出。啊！艾琳慌忙低下头，等一下。对不起，切萨雷有些不解地问道：“为什么要道歉？”艾琳抽泣着回应道：“因为我哭了，不，只是因为这一切。”切萨雷注视着他，艾琳，看到你哭成这样，我甚至都没法生气了。他伸出手轻轻托住艾琳的脸颊，原本我打算对你更严厉一些的。艾琳身体微微一颤，不解地问道：“为什么？您为什么要生气？”因为他们说要卖掉你，要把一个甚至还没在社交界露面的女孩卖给异国他乡的某个老侏罗，而与此同时，你满脑子想的却全都是如何避开与我的婚约，难道这还不足以让我生气吗？艾琳低垂着头，声音细若蚊呐。对不起。切萨雷沉默了片刻。艾琳，你真的打算嫁给那个老侏罗吗？艾琳用力地摇了摇头。切萨雷走近一步，低声问道：“那么我该怎么做才好呢？”艾琳咬着嘴唇：“我真的不知道。”切萨雷低声说道：“你怎么会不知道呢？艾琳，你必须和我结婚。”窗帘在风中剧烈摇曳，切萨雷将意琳拥入怀中。你现在依然讨厌这个提议吗？艾琳满脸通红，泪水在眼眶中打转。那个困扰了她一整天的问题，此刻就在唇边徘徊。既然你早就知道了一切，为什么不告诉我呢？这一次他也必须独自寻找答案。他给出的答案早已刻在石头上，永远不会改变。他感到一阵窒息，仿佛整个人都被困在了无法逃脱的命运之中。如果那些束缚着我的丝线是唯一能拯救我的光芒，我愿意。艾琳抬起头，眼中闪烁着泪光与前所未有的坚定。我愿意和你结婚，公爵大人。艾琳低下头，声音有些局促。但是，能不能请您重新打开实验室的门？如果一直这样下去，我只会成为一个给您添麻烦的大公夫人。她抬起头，眼神中透着恳求。只要能让我完成这项研究，我保证以后
再也不做任何危险的实验了。切萨雷没有回答，而是突然俯身靠近，吻住了艾琳的脸颊。艾琳猛地睁大眼睛，脸颊瞬间泛起红晕。阁下，请等一下。切萨雷猛地将意林揽入怀中，低头深深地吻了下去。他的手掌紧紧扣住艾琳的后背，将她整个人带向自己。艾琳发出一声轻促的惊呼，身体不由自主地紧绷。良久，切萨雷才稍微拉开了一点距离。等我们结婚以后，我会打开实验室的门。夜幕降临，月光洒在寂静的街道上。艾琳有些局促地开口说道：“其实我可以自己去见父亲的，又耽误了您的时间。”切萨雷侧过头看向他，语气平稳而理所当然：“你在说什么？从现在起，艾琳，无论去哪里，你都要和丈夫一起。”艾琳的手指微微蜷缩：“您现在还不是我的丈夫，而且您其实没必要穿成这样出来的。在这里，如果您戴着眼镜，反而会吸引更多的注意力。”切萨雷停下脚步，看着低头走路的艾琳，抬起头来。艾琳猛地一惊，下意识地抬起视线，正对上切萨雷近在咫尺的深红瞳孔。她有些局促地避开目光，小声解释道：“啊，我只是还不习惯没化妆的样子。”切萨雷伸手拦住了她：“不行，你会撞到东西的。”他顺势将意林揽入怀中。艾琳稳住身形后，有些担忧地看向切萨雷，问道：“阁下，您不遮住脸真的没关系吗？我只是担心您这么有名，万一被人认出来怎么办？”切萨雷看着他，淡淡的回应道：“啊，关于那个。”切萨雷语气平淡的说道：“就算被人认出来也没关系，他们只会觉得我是来和爱人喝一杯的。”艾琳有些急切的回应道：“阁下，那才是最大的问题。”月亮高悬在夜空，街道两旁的建筑亮起昏黄的灯火，喧闹声从不远处的酒馆中传出。艾琳站在酒馆门口，看着里面嘈杂的环境。父亲，酒馆内灯火通明，男人们围坐在木桌旁，大声说笑，空气中弥漫着酒气与喧嚣。舞者在中央随着音乐起舞，他应该不在赌场里吧？切萨雷陪在艾琳身边，两人穿过拥挤的人群，酒馆内的欢呼声震耳欲聋。艾琳置身于喧嚣中，目光却突然被某个身影吸引。艾琳看着那个背影，心中泛起一阵波澜。那个人，记忆的碎片在脑海中浮现。我想买一些药，一种能让我毫无痛苦的美丽地死去的药。酒馆内的欢呼声打断了思绪。马莱娜，马莱娜，马莱娜站在舞台中央，红发如烈火般鲜艳。马莱娜似乎察觉到了什么，目光在人群中短暂停留。艾琳站在台下，被切萨雷紧紧护在怀中。艾琳压低帽檐：“我竟然不知道，那个马莱娜就是她，她竟然在这里当舞者。她的目光好奇怪，难道认出我了吗？”马莱娜站在聚光灯下，红唇微起，发出一声叹息。她握住麦克风，歌声传遍了整个酒馆：“男人，男人，你们全是垃圾！相信男人的女人是傻瓜，恶心的谎言，还有甜言蜜语，全是不值一提的骗子。”切萨雷听着歌词，嘴角露出一抹玩味的笑意，说道：“那首歌真有意思。”艾琳有些尴尬地看着他。歌词？切萨雷低下头：“你认识他吗？”艾琳猛地一惊：“不，我不认识。”艾琳收回看向舞台的视线：“我们走吧，去找我父亲。”马莱娜站在聚光灯下，眼神中透着一丝冷冽与决绝。两人来到一扇厚重的木门前，切萨雷停下脚步：“你真的要去见他吗？”艾琳紧紧抿着嘴唇：“是的。”艾琳伸手握住门把手：“我必须亲眼看看他到底在做些什么，而且关于他试图把我卖掉这件事，我也必须和他做个了断。”切萨雷静静地注视着他，深红的瞳孔中看不出情绪。既然如此，那就走吧。厚重的木门被缓缓推开，发出刺耳的摩擦声。房间内弥漫着浑浊的气息，沉重的喘息声在阴暗的角落里起伏，伴随着断断续续的呻吟。阴暗的房间内，一个男人醉醺醺地嘟囔着：“喂，你是不是在酒里下药了？我明明什么都还没做，就已经快要控制不住了。”艾琳站在门口，身体因为极度的愤怒与羞耻而剧烈颤抖。切萨雷微微侧过头：“你感到惊讶吗？”艾琳的脸色苍白，额头渗出细密的汗珠。切萨雷，这到底是什么？他失神地呢喃着：“父亲，父亲！”切萨雷微微垂下眼帘，他将意林整个人揽入怀中，宽大的手掌稳稳地附在了艾琳的双眼上。“没关系，艾琳，没关系了，慢慢来，呼吸。”女人坐在床边，看着熟睡的孩子，低声呢喃：“艾琳，你也拿走了对吧？”她发出一声轻啧，随后长长的叹了口气。女人俯下身，眼神中透着阴郁：“我还能从你父亲的衣服上闻到女人的香水味啊！他到底是在哪里和女人鬼混？你知道吗？他甚至不愿和我同床共寝。”女人沉默了片刻，再次轻轻拍打着艾琳：“对我来说，只有你了，艾琳。”艾琳，艾琳，轻柔的拍打声在记忆中回荡，母亲的声音低沉而破碎：“为了这个可怜的母亲，我只有你了，艾琳。”艾琳猛地回过神，呼吸变得急促而紊乱。没事的，慢慢呼吸。水声飞溅，伴随着一声凄厉的尖叫，一个男人狼狈地跌坐在地。这是什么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切萨雷居高临下地俯视着他，卖掉自己的女儿，还在这里做这种肮脏的事，你这个混蛋！男人浑身发抖，语无伦次地哀求道：“大公，阁下，您为什么会在这里？”“不，这只是……”切萨雷打断了他的话：“安静地活着吧。如你所见，我最近变得相当冲动。如果我不小心割断了你的喉咙，你会怎么做呢？这一次，这真的是最后的机会了。”切萨雷抱着意林大步走出房间。切萨雷将意林安置在沙发上，单膝跪在他面前：“艾琳，你可以睁开眼睛了，一切都结束了。”艾琳的手指微微颤抖，紧抓着他的衣袖。切萨雷将他拥入怀中，宽大的手掌按在他的脑后：“没事的，从现在起，一切都会好起来的。”
沉重的木门被缓缓推开，发出吱呀的声响。罗坦站在门口，恭敬地低头行礼。阁下，马莱娜请求见您。阁下，切萨雷的手指穿过艾琳的发丝。现在不方便。罗坦沉默地站在阴影中。那太残酷了。您明明知道他会来见他，您本可以轻易阻止他与艾琳见面。切萨雷坐在扶手椅上，神情冷峻。我已经克制住自己，没有做得更过分了。按照原定计划，你今天也不该见到他。那样做本可以帮艾琳下定决心，不过看到他的脸，让我心软了。罗坦看着切萨雷说道：“既然您心软了，当初就不该让埃尔罗德男爵见到他。”切萨雷神色平静地回应道：“那是艾琳想要的。”罗坦沉默了片刻，不只是那样，也许您是故意让他看到那一幕，好让他彻底远离他的父亲。艾琳对血亲总是异常心软。罗坦再次开口问道：“那么您打算怎么处理马莱娜？”即便实验室已经关闭，他依然在四处寻找艾琳，看起来他并不打算轻易放弃。切萨雷微微侧过脸，语气冷淡：“就让他见艾琳吧，他在很多方面还有利用价值。”罗坦躬身行礼，准备退下。切萨雷像是突然想起了什么：“哦，还有一件事，在明早的报纸上刊登我们要结婚的消息，要确保艾琳再也无法改变主意。”艾琳猛地睁开双眼，大口喘息着从梦中惊醒。她整个人蜷缩在床边，胸口剧烈起伏，冷汗浸透了衣衫。她深深地叹了一口气，将脸埋进掌心。我又表现出了那种幼稚的一面。无论如何，父亲他……沉重的敲门声突然炸响，打破了清晨的寂静。埃尔罗德小姐，你在里面吗？艾琳深吸一口气，努力平复紊乱的心跳。哦，我这就出来，我出来了。艾琳抬手扶了扶鼻梁上的圆框眼镜，她有些局促地拉紧了身上的披肩。请问是谁？埃尔罗德小姐，埃尔罗德小姐，请看这边。无数嘈杂的声音便如潮水般涌来，门外挤满了神色狂热的人群，他们挥舞着手中的纸笔，争先恐后地向前挤去。请对您与切萨雷大公的婚约发表一下评论。听说您威胁了大公，是真的吗？我听说您威胁说，如果他不娶您，您就杀了他。人群推搡着叫喊声此起彼伏。喂，别推我，是我先来的。艾琳愣在原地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就在混乱即将失控之际，一声震耳欲聋的枪响划破长空。砰！米歇尔高举着手枪。各位，原本喧闹的人群瞬间陷入死寂，所有人都不约而同地停下了动作，惊恐地看向声音来源。能请各位都安静一点吗？你们吓到我们的夫人了。艾琳惊愕地看着眼前的一幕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原本嘈杂的场面瞬间陷入死寂。米歇尔收起枪，快步走到艾琳身边。我会处理好这里的，请夫人先回屋里去吧。艾琳有些局促地抓紧衣角。米歇尔，这究竟是怎么了？米歇尔没有正面回答，而是从怀里掏出一盒东西递给艾琳。您一定受惊了，请吃点这个吧，这是我从店里买来的巧克力，味道还不错。等一下，请等一下。宅邸外传来阵阵嘈杂的喧闹声，也让我进去。我是艾琳夫人的熟人。马莱娜在人群中奋力挣扎。我甚至已经得到了大公的许可，快点让我进去。早上好，马莱娜，你怎么到这儿来了？没出什么事吧？马莱娜叹了口气，随后猛地站起身，大声喊道：“当然出事了，出大事了！”她在包里翻找着，随后用力甩出一份报纸，递到艾琳面前。“你读过今天的报纸了吗？快看这个！”报纸的头版赫然印着巨大的标题：“大公的结婚对象是艾琳·埃尔罗德。”艾琳颤抖着接过报纸，整个人陷入了惊愕。所以是他公开发布了这个消息吗？马莱娜神色复杂地看着他，低声唤道：“艾琳。”马莱娜紧紧握住艾琳的手，请诚实地告诉我，事情怎么会变成这样？如果这中间涉及任何强迫，那么我无论如何都会帮你的，我总能想到办法。回忆涌上心头，马莱娜披着黑色斗篷站在桌前，低声说道：“我想要一种要能让人死的体面，并且尽可能没有痛苦。”艾琳坐在桌后回应道：“但这需要一点时间。”马莱娜皱起眉头问道：“时间？”艾琳思索着回答道：“大约1个月吧。而且，请每隔3天来一次我的实验室，为了制作那种药，必须进行适当的检查才行。对了，你还必须去看专科医生。我听说流产的后遗症可能非常严重，为了在那个时刻展现出最美的样子，你必须保持健康的身体。”马莱娜裹紧斗篷，心中满是疑虑。毒药竟然还要等上整整1个月，在那1个月里，根本没有任何所谓的正式治疗。艾琳只是端上一盘精致的巧克力蛋糕，放在马莱娜面前，两人之间只有琐碎的闲聊在继续。马莱娜看着眼前的药剂师，觉得这个女人实在奇怪，明明只是个贫穷的药剂师，却总是随手端出奢华的甜点。艾琳像个爱唠叨的朋友，没完没了地谈论着那些无聊的小事。她笑着端起茶壶说道：“我发现了一种很棒的草药，所以把它煮成了茶。这种茶能促进血液循环，还能帮你放松心情。来，请喝点这个吧，好吗？”马莱娜端起茶杯抿了一口，艾琳凑近了一些，轻声问道：“味道怎么样？”但是在某个时刻，那些烦人又奇怪的会面，逐渐变成了我期待的事情。我想再次活下去。她紧紧抱住艾琳，声音颤抖着说道：“因为你是你让我想要再次活下去。”艾琳轻声回应道：“马莱娜，选择成为大公夫人的人是我自己。”马莱娜抬起头，眼中满是惊愕。艾琳垂下眼帘，低声坦白道：“我犯下了罪行，但是切萨雷为我掩盖了一切，甚至还帮我偿还了债务。当他恰好需要一位大公夫人时，他向我提出了邀约。”马莱娜沉默地看着他，随后轻声唤道：“艾琳。”艾琳有些茫然地抬起头：“你真的认为那完全是你自己的决定吗？这不过是按照他的意志所塑造的结果罢了。像你这样天真的人，永远不会明白。”艾琳悠扬的琴声在空旷的房间内回荡。
切萨雷独自坐在钢琴前，指尖在琴键上灵活地跳跃，流淌出悦耳的旋律。切萨雷并没有人类的感情。清脆的掌声在室内响起，你的演奏变得更有深度了，切萨雷。切萨雷停下指尖的动作，侧过脸看向来人，是因为坠入爱河了吗？侍者端上茶水，杯碟碰撞发出轻响。利昂坐到沙发上，看着对面的切萨雷问道：“所以你最终还是决定要迎娶埃尔罗德小姐了？你曾经不是说过吗？把她留在身边只会带来不幸。”切萨雷端起茶杯，神色平静地回应道：“是的，在独自思考了大约7年之后，我改变了主意。”利昂有些惊讶地重复道：“7年？”切萨雷抿了一口茶，继续说道：“总之，我很快会带着艾琳小姐进入皇宫。在婚礼之前，我应该把她介绍给你，毕竟你是我唯一的孪生兄弟。”利昂点头应允道：“好吧。”切萨雷放下茶杯，语气变得冷峻。“很快，我还要去处理参议院议长的事情。”利昂微微皱眉，若有所思地说道：“那可不容易。他确实是反对皇室的核心人物。那只老狐狸狡猾得很，你打算怎么对付他？”切萨雷伸手拿起一块饼干，议长很快就会制造麻烦了啊，或者更确切地说，应该是他的女婿。切萨雷猛地发力，将手中的饼干捏得粉碎。无论如何，我会把那当作诱饵。利昂端起茶杯回应道：“听你的口气，倒像是已经在哪里预见到了未来。你听起来越来越像是在白日做梦了。”切萨雷，你还好吗？切萨雷低声回应道：“哥哥，老实说，我觉得我有点疯了。”利昂微微一颤，神色变得复杂。切萨雷从怀中掏出一枚怀表，我一直在想，到底是谁向我的孩子投掷了石块，又是谁将那具尸体肢解并夺走？我脑中全都是这些念头。切萨雷猛地攥紧手中的怀表，金属链条在掌心发出刺耳的摩擦声，所以我才想尽快结婚，否则……切萨雷微微仰起头，脸上浮现出一抹令人胆寒的笑意。我感觉自己可能会亲手杀掉特拉翁帝国一半的公民。那么路上小心。马莱娜站在街道上，回头望向身后的建筑。艾琳站在露台上，挥手告别。马莱娜收回视线，神色变得凝重。仔细听好，艾琳，切萨雷大公根本没有人类的感情。马莱娜坐在沙发上，身体前倾。我亲眼见过他处理敌人的手段，他就是个……马莱娜的手指不自觉地搅在一起，他冷酷到了极致，计算精准，不容许一丝一毫的差错。马莱娜回想起那个瞬间，切萨雷站在他面前，递过一叠厚厚的文件，那双深红色的瞳孔里没有任何温度，他就像披着人皮的恶魔。艾琳，他或许会在你面前隐藏本性，但他……马莱娜，艾琳轻声打断了他。我知道，艾琳平静地回应道，我也曾多次见过大公阁下，但是如果我不成为大公夫人，我的处境会逼迫我离开这个国家，那样的话，我就再也见不到阁下了。我无法忍受那种结果，所以我选择了婚姻。马莱娜愣在原地，注视着艾琳的侧脸。艾琳微微低下头，脸上浮现出一抹羞涩的笑意，虽然有些令人难为情，但我真的很在乎阁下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艾琳双手颤抖地捧着报纸，头版上赫然印着切萨雷冷峻的侧影。我从没想过他会如此公开地向全世界宣布，阁下和我竟然真的要……他下意识地抬起手，指尖轻轻触碰着嘴唇，脸颊泛起一阵红晕。结婚？艾琳猛地用报纸遮住脸，发出一声长长的叹息。阁下到底在想些什么呀？就在这时，一阵刺耳的刹车声打破了宁静，一辆红色的轿车停在了不远处。艾琳惊讶地抬起头，看向出现在面前的人：“阁下，现在就要见我吗？”“是的，这是大公阁下的直接命令，要求立即带您过去。”这身制服看起来很眼熟，但是艾琳回想起切萨雷曾经对他说过的话。切萨雷俯下身，视线与他齐平。“艾琳，当我派人去接你的时候，我绝不会随便托付给任何人，至少我会派一个你认识的人去接你，所以绝对不要再像今天这样随便跟陌生人走，明白了吗？”艾琳回过神，谨慎一点总没坏处。那么我先去换一身合适的衣服再出来，请稍等片刻好吗？艾琳正准备转身回屋，一只手突然伸了过来，死死扣住了他的手腕。“等一下，我想恐怕没有时间让你去换衣服了。”“艾琳小姐。”警卫猛地掏出一块白色的手帕，死死捂住了艾琳的口鼻，圆框眼镜掉落在地，镜片在冲击下微微震颤。艾琳被粗绳紧紧捆住了双手，身体蜷缩在阴暗潮湿的角落里，不住地颤抖。“妈妈！”艾琳闭着眼睛低声抽泣。“大公阁下，我好害怕。”一双黑色的长靴停在了他面前，艾琳猛地一颤，蒙在眼前的黑布被粗暴地扯下。“冷静点，艾琳。”熟悉的声音在头顶响起。艾琳费力地睁开眼，泪水模糊了视线，她急促地喘息着，试图看清眼前的身影。大公阁下。切萨雷站在他面前，领口敞开，发丝略显凌乱，深红色的瞳孔中透着一丝疲惫与急切。“啊，我不哭了，我错了。他们说阁下已经去前线打仗了。”他蜷缩在地上，仰头望着切萨雷。“阁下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？”“原来如此，我为什么会来？”切萨雷松开了紧握的手，原本束缚着艾琳的粗绳滑落在地。“首先，切萨雷伸出手，轻轻抚摸着艾琳的头顶。“我们回去吧。”艾琳猛地一颤，她急促地喘息着，额头上渗出细密的汗珠。“大公阁下，你醒了吗？”沉重的脚步声在空旷的房间内回荡。“我一直在等这一刻，等你睁开眼睛。”一个男人蹲下身子，阴影瞬间笼罩了艾琳。“你好啊！”艾琳的瞳孔猛地收缩，心脏在胸腔内疯狂跳动。男人手中把玩着一把锋利的短刀，刀刃在昏暗中折射出冰冷的光芒。未来的大公夫人。专房周围的所有常规守卫都消失了，甚至连紧急增援部队也不见踪影。
已经确认军事高层中存在叛徒，调查正在进行中。一名军官咬牙切齿地低声咒骂：“到底会是谁？”罗坦看向切萨雷说道：“我会整理好名单，明天之前交给你。至于艾琳小姐，她的情况没有变化。”是的，既然情况已经发生了转变，她可能不再处于完全受控的状态了。我要去见议长。赛农急忙跟上切萨雷的脚步喊道：“阁下。”赛农神情凝重地问道：“即便议长曾是军人，难道不该怀疑他就是罪魁祸首吗？”切萨雷神色冷峻地回应道：“不是侯爵，而是他的女婿，他才是分发药物的人。在菲奥雷街流传的每一剂药物，全都是他的产物。”迭戈露出惊愕的神色：“您是怎么知道这些的？难道是你亲自调查的吗？”切萨雷没有正面回答。“够了，走吧。”瑟农与迭戈对视一眼，神情中透着复杂的情绪。切萨雷一边慢条斯理地擦拭着手，一边低声自语道：“艾琳一定在等着我。”夜色深沉，鸦鸣声在寂静的宅邸上方回荡。艾琳被绳索紧紧捆绑，无力地倒在阴暗潮湿的地板上。几名绑架者正居高临下地俯视着她。艾琳虚弱地开口说道：“我不明白，你们到底想从我这里得到什么？但是大公阁下是个冷酷的人，即便我是那个注定要成为大公夫人的人，他也绝不会为了我而接受任何损失。我只是个毫无价值的人质。”其中一名绑架者蹲下身子，手里把玩着锋利的短刀，发出一声轻蔑的冷笑：“原本我也这么认为，但现在看来似乎并非如此。传闻说大公还是皇子的时候，之所以会从战场上逃跑，全都是因为你。”艾琳猛地一颤：“逃跑？不可能！那天……”绑架者神情癫狂地说道：“我并不是想得到什么，我只是想毁掉这一切。仔细想想吧，我的生活全毁在那个混蛋手里了。为了公平起见，难道他不该也失去同样重要的东西吗？”艾琳被粗暴地按在地上，发出一声痛苦的闷哼。“艾琳，如果有一天你被某人带走，即将遭受可怕的对待，不要反抗，只要静静待着就好。切萨雷曾对他承诺，只要你静静等待，我一定会去救你。”艾琳在心中默念：“你会来的。”艾琳紧咬着嘴唇，她猛地抬起头，眼神中不再只有恐惧，因为阁下从不撒谎。绑架者见状发出一阵刺耳的嘲笑：“这是什么眼神？你在瞪我吗？你觉得瞪着我能有什么用？”绑架者发出一连串令人毛骨悚然的笑声，随后伸出粗糙的手，一把捏住艾琳的下巴。“怎么了，我的女士？”艾琳猛地啐了一口，唾液溅在绑架者的脸上，她声音颤抖却冰冷地说道：“用你那肮脏的手离我远点！”绑架者愣住了，脸上的笑意瞬间凝固，他难以置信地盯着艾琳，眼中燃起狂暴的怒火。他猛地挥起手，掌风呼啸着朝艾琳扇去。绑架者停下手中的动作：“嘿，这是什么？”绑架者低声咒骂着：“原来切萨雷那个混蛋一直围着你转，是有原因的啊！”艾琳紧咬着嘴唇，眼中噙满泪水，身体因恐惧而微微颤抖。绑架者发出一阵粗重的喘息，神情变得愈发扭曲。“该死，真是令人难以置信！”他猛地伸出手抚摸艾琳的脸颊，艾琳痛苦地挣扎着：“离我远点！”绑架者凑近她的耳边，发出一阵令人毛骨悚然的笑声：“别哭啊，好吗？既然事情已经变成这样了，不如让我们两个都开心一点吧。冷静下来，冷静下来，艾琳。切萨雷大人总是言出必行，所以他很快就会来救你。”泪水在眼眶中打转，他咬紧牙关，忍受着屈辱与恐惧。再坚持一下，只要再坚持一小会儿。黑暗中，那只令人作呕的手正向他逼近。艾琳绝望地闭上眼，在心底一遍又一遍呼唤着那个名字：切萨雷大人。就在这时，沉重的大门发出一声刺耳的巨响，被一股强悍的力量猛然推开。一道身影出现在门口，切萨雷低沉的声音在房间内响起：“好孩子，艾琳。”甚至没有哭出来。艾琳猛地睁开眼，泪水在眼眶中打转，模糊的视线中映出那个熟悉的身影。绑架者还没来得及反应，切萨雷已经瞬移至身前，一记重踢狠狠扫过，伴随着骨骼碎裂的闷响。绑架者发出一声惨叫，整个人被巨大的冲击力掀飞。“该死，你怎么会？”艾琳瘫坐在地，大口喘息着。“阁下，我想回家。”切萨雷迈开脚步，一步步向他走近。“那恐怕不行。”绑架者们惊恐地缩成一团，冷汗顺着脸颊滑落。“因为今晚你将留在大公府邸。”他缓缓举起手中的左轮手枪，伴随着清脆的金属撞击声，转轮锁定到位，枪口在昏暗中折射出冰冷的光泽。迭戈低头向切萨雷请示：“阁下，那个人该如何处理？”切萨雷头也不回地命令道：“让他活命。”迭戈恭敬地弯下腰：“遵命。”切萨雷横抱起昏迷的艾琳，大步离开了现场。夜色笼罩着宅邸，议长一直在请求见您，即便女婿被送上断头台，他也在为女儿求情。切萨雷手中晃动着加了冰块的酒杯，冷冷地回应道：“我会让他活下去。”切萨雷靠在扶手椅上，摇晃着杯中的冰块说道：“你剩下的那只眼睛，如果我也把它拿走的话。”站在一旁的瑟农沉默不语。切萨雷发出一声轻笑：“哈，要是变成了瞎子，你就很难保住现在的地位了吧？”敲门声突然响起，艾琳推开门，局促地站在门口，低声说道：“大人，我听闻您在找我。”艾琳快步走向切萨雷，惊呼道：“阁下，您的手！”瑟农向艾琳微微躬身，随后退出了房间。“祝您晚安，艾琳小姐。”艾琳站在切萨雷面前，担忧地看着他缠着绷带的手。“您刚才被那把剑伤到了，对吗？”他小心翼翼地捧起切萨雷的手。“伤口深吗？让我看看吧。”切萨雷注视着他，低声唤道：“艾琳。”艾琳抬起头对上他的目光。切萨雷缓缓说道：“那时候你也一直在等。”艾琳有些困惑。“那时候？”切萨雷看着他回应道：“
因为我承诺过会保护你。你一定吓坏了，你总是那么胆小，肯定哭得很厉害吧？他伸出缠着绷带的手，猛地将易灵拉入怀中。对不起，艾琳。艾琳有些惊慌地缩在他怀里，不知所措地问道：“哎，您这是什么意思？阁下，您总是救我于水火，今天您也为了我赶过来。您一直以来都遵守了诺言，唯独有一个诺言我没能遵守。”切萨雷注视着怀中的艾琳，又是这种神情，和那时候一模一样。切萨雷低声唤道：“艾琳，该睡觉了。”墙上的时钟滴答作响，指针在寂静的深夜里缓缓移动。艾琳躺在被褥间，心跳声在寂静中清晰可闻。她局促地看向身侧的切萨雷：“大人，您的手臂不疼吗？”切萨雷侧躺在他身边，神情平静地回应道：“不疼。”他伸手将艾琳揽入怀中：“你今天一定受惊了，睡吧，我会一直守在你身边，直到你睡着为止。”艾琳紧紧攥着被角，脸颊泛起红晕，心跳愈发急促。窗外的夜色深沉，切萨雷察觉到她的僵硬，不舒服吗？艾琳微微摇头，低声回应道：“不。”艾琳蜷缩在被窝里，脚趾局促地勾起，倒不如说待在您的怀里让我很有安全感。老实说，今天我真的吓坏了。切萨雷侧过脸看向他：“你以前不是说过不喜欢这样吗？”艾琳猛地撑起身子，慌乱地解释道：“啊，不，那是因为那是……”他脑海中浮现出那个吻，脸颊瞬间变得滚烫。虽然还是很紧张，但当他触碰我的时候，我一点也不觉得难受，甚至不觉得这有什么不对。如果可以的话，我甚至想再多靠近一点。切萨雷俯下身，落下一个亲吻。艾琳屏住呼吸，发出一声细微的惊叹。艾琳惊愕地睁大眼睛：“阁下！”切萨雷凑近他的耳畔，带着一丝戏谑问道：“你这样看着我，难道是想要一个吻吗？”艾琳陷入了沉默。如果要在善与恶之间划下一道界限，她无疑会站在恶的那一边。但即便如此，切萨雷伸出缠着绷带的手，轻轻拍抚着艾琳。他是唯一一个能将我从所有罪恶中拯救出来的人，他是我的救赎。所以，哪怕是像现在这样，艾琳伸出手，紧紧抓住了切萨雷的衣襟。艾琳沉默了片刻，轻声说道：“我想，现在没关系了。”切萨雷微微一怔，低声问道：“什么没关系？”艾琳扬起脸，目光中带着一丝羞涩与坚定。“那个吻。”切萨雷注视着他，眼神逐渐变得深沉。“艾琳。”他伸出缠着绷带的手，轻抚着她的脸颊。“不要后悔。”切萨雷吻上了艾琳的唇，将她紧紧拥入怀中。窗外的月光静静流淌，桌上的水杯微微晃动，发出一声清脆的碰撞声。窗外的天色渐亮，云层在晨光中缓缓流动，昨夜的喧嚣终于归于平静。艾琳陷入了沉睡，呼吸声在静谧的房间里均匀而清浅。切萨雷坐在床边，缠着绷带的手轻抚过她的脸颊，指尖在她的发丝间流连。他沉默地注视着艾琳的睡颜，深红色的瞳孔中情绪不明。“不要，大公阁下，请不要走，求求您，大公阁下，这场战争真的很危险。”切萨雷沉默地走向门口，老管家紧跟了几步，继续劝说道：“阁下，既然是出发前的最后一晚，您至少见他一面吧。”切萨雷停下脚步，沉默了许久。就算现在见到他，我也无能为力。所以，切萨雷迈开步子，头也不回地走向走廊尽头。艾琳隔着厚重的房门，无力地瘫坐在地上。等我回来的时候，再让我去安慰她吧。他独自站在高耸的断头台前，残阳将他的身影拉得极长。几只乌鸦在血色的天空中盘旋，发出刺耳的鸣叫。红色的飞鸟在血色天空中振翅高鸣，发出刺耳的啼叫。切萨雷静静地坐在床边，看着陷入沉睡的艾琳，他缠着绷带的手紧紧握成拳。“没错，这就是你所存在的世界，而且这是给予我的第一个也是最后一个世界。”切萨雷俯下身，在艾琳的额头上落下一个轻柔的吻。“做个好梦，艾琳，即便我永远无法从这场噩梦中醒来。”几天后，沉重的断头台在广场上高高耸立，锋利的刀刃在阳光下折射出冰冷的光芒。刑场上爆发出一阵狂热的欢呼声，一名囚犯被反绑着双手，满脸惊恐地跪在断头台前。随着铡刀轰然落下，围观的人群陷入了近乎癫狂的喜悦，他们挥舞着手臂，欢呼声此起彼伏。坐在马车里的迭戈看着窗外，皱起眉头问道：“一场处决怎么会变成这种节日般的气氛？”正在开车的米歇尔回应道：“全是因为那些该死的迷信。据说，如果能拿到罪犯身体的一部分，就能获得好运。显然，贵族和年轻少女的尸体是最受欢迎的。真是疯了！这种景象简直是在挑战人的理智。”切萨雷靠在窗边，手支着下巴，神情冷峻地看着窗外掠过的街景。想要在这个世界保持清醒，我想最好的办法就是赶紧结婚。坐在一旁的罗坦转过头，眼神深沉而肃穆。“抱歉，突然把你叫出来，罗坦。”切萨雷最近的行为有些反常，甚至有传言说他可能会屠杀特拉翁帝国的子民。作为他的兄弟，我无法不感到担心。他从不会无缘无故地做出这种举动或言论，一定是发生了什么事。所以，罗坦爵士，利昂放下茶杯，目光变得锐利而冰冷。“有一件事我需要你秘密去办，绝对不能让切萨雷发现。”夜幕降临，宅邸的灯火在黑暗中亮起，向女主人致谢。“非常感谢您的邀请，艾琳小姐。”迭戈兴冲冲地展示着手中的礼物。“这就是我跟你提过的兔子玩偶。”罗坦抱着厚重的书籍，有些迟疑地补充道：“但是，艾琳小姐，你不是一直更喜欢书而不是玩偶吗？”瑟农递上一个精致的盒子，“我想你可能需要一支钢笔，所以带了一支过来。”米歇尔捧着一大盒巧克力，笑着凑上前去。“不过，还是没有什么能比得上美味的零食吧？”“艾琳小姐都多大了，还要收玩偶当礼物？”“什么？”
艾琳局促地站在原地，怀里塞满了刚收到的礼物。我是说，艾琳推了推眼镜，努力平复着羞涩与惊愕的情绪。那个，我们要不先去吃点东西？餐桌上摆满了丰盛的料理，从新鲜的沙拉到精心烹制的肉食。艾琳小姐，这些全都是你亲手准备的吗？天哪！米歇尔感动得几乎要落下泪来。我们的艾琳小姐什么时候长这么大了，竟然还亲手做了这么多食物？艾琳有些局促地绞着手指，轻声回应道：“最近因为我的缘故，让大家受了不少苦，所以至少想请大家吃顿饭。”迭戈正大口咀嚼着食物。哦，别这么说，你这话听起来倒像是我们一直在受难一样。迭戈笑得有些没心没肺，嘴角还沾着食物残渣。说起来，男爵是不是又出门了？看来他还是没有清醒过来啊。餐桌旁的谈话声渐渐低了下去。迭戈正咬着叉子上的肉，突然意识到失言，猛地僵住了动作。艾琳小姐，我很抱歉。哦天啊！艾琳低垂着眼帘，轻声说道：“没关系的，我明白大家为什么讨厌我的父亲，我也知道我至今无法与他断绝关系，在你们看来一定很令人沮丧。”餐桌陷入了沉默。米歇尔停下手中的动作，担忧地望着艾琳。赛农清了清嗓子，打破了僵局：“比起那些，更重要的是你感觉怎么样？不久前你才经历过那样可怕的事情，我很担心你会因为招待我们而过度劳累。”艾琳猛地抬起头，有些慌乱地挥动双手，解释道：“我没事的，毕竟那天公爵大人很快就赶到了。”提到那个名字时，艾琳的脸颊瞬间泛起红晕。切萨雷公爵大人。艾琳的脑海中浮现出那个缠绵的瞬间，艾琳满脸通红，头顶仿佛冒出了热气。她支支吾吾地开口说到：“公爵大人。”罗坦突然打断了对话：“皇帝陛下，陛下希望私下见您一面。”艾琳小姐。艾琳彻底愣住了，她碧绿的眼眸中充满了不可置信。阳光穿透繁茂的枝叶，白鸽在宏伟的宫殿建筑上方盘旋，发出阵阵鸣叫。艾琳走在铺设华丽的长廊上，身旁的罗坦沉声问道：“您紧张吗？”艾琳双手交叠在身前，有些局促地回应道：“那个，确实很久没见到陛下本人了。既然已经和公爵大人订婚了，我想迟早是要见面的，但总觉得这一天来得太快了。”罗坦目不斜视地向前走着：“您以前经常和公爵大人一起陪伴陛下，所以应该不会感到太尴尬。”艾琳停下脚步，神情中透着一丝不安与忧虑。两人来到一扇巨大的门扉前，罗坦侧过身，微微躬身示意道：“那么，请进吧，艾琳小姐。”艾琳深吸一口气，缓缓迈出了脚步。“你来了，艾琳小姐。”利昂坐在高位上，双手交叠，目光落在她身上。“好久不见了，不是吗？”艾琳有些局促地低下头，提起裙摆行礼：“向您致敬，陛下。”利昂微微点头：“你甚至学会了宫廷礼仪，看来确实成长了不少。感谢你的到来，我有几件事想问你。”利昂走到他面前停下：“告诉我，你是否对特拉翁帝国怀有怨恨？”利昂微微前倾身体，凑近他的耳畔，继续追问：“或者你是否曾要求切萨雷为你抹杀掉帝国一半的人口？”艾琳猛地抬起头，惊愕地看向利昂：“什么？我想也是。”他端起茶杯，语气恢复了平静：“我所认识的艾琳小姐是不会做出那种事的。”艾琳坐在他对面，低声回应道：“是的，陛下。切萨雷公爵应该没有真的说过要杀掉帝国一半人口这种话吧？不过看他最近的表现，如果他真的这么说了，我也不会感到意外。”艾琳捧着茶杯，指尖微微颤动：“陛下，关于那件事。”利昂沉默地注视着他，那双深邃的眼眸仿佛能洞察一切。艾琳被这目光震慑，下意识地缩了缩肩膀：“哈，看来你确实有话想说。”他靠向椅背，神情变得柔和了一些。“自从那天以来，已经过去4年了吧？”艾琳垂下眼帘，轻声回应道：“是的，陛下，4年了。”“没错，4年了。”利昂看着他，语气中带着一丝难以捉摸的深意。“艾琳，你现在是否依然……”艾琳的思绪瞬间被拉回了那个阴暗的过去，记忆中她无助地瘫坐在冰冷的地板上，泪水夺眶而出，绝望地哭喊着：“怨恨着我！”艾琳跪在冰冷的地板上，双手死死抓着对方的衣角：“陛下，求您了，请让我见见他，就一次好吗？”利昂俯视着卑微哀求的艾琳，语气冷淡：“如果他拒绝见你，我又要如何强迫他？”艾琳泪流满面，声音因恐惧而颤抖：“大家都说这场战争非常危险，为什么？您为什么要送自己的亲弟弟去那种地狱？真是无理！”艾琳猛地一颤，惊愕地睁大了眼睛。现在发生的一切，全都是切萨雷自己的决定。无论是奔赴战场，还是拒绝见你，这些都不是你能干涉的事情。你明白了吗？茶室内的气氛依旧凝重。利昂端起茶杯，继续说道：“我以前也告诉过你，我曾试图阻止切萨雷，他冒着生命危险将我推上王位，结果却又要走向死亡。你觉得我会为此感到高兴吗？”他垂下眼帘，声音低沉了些许：“但切萨雷大概是想守护特拉翁，守护那个有你生活的特拉翁。”艾琳愣在原地，神情有些恍惚。利昂话锋一转，语气变得轻快了些：“虽然迟了点，还是要祝贺你新婚快乐，埃尔罗德夫人。”艾琳垂下眼帘，轻声回应道：“谢谢您，陛下。”利昂收敛了笑意，神色变得严肃起来：“现在谈谈正事吧。你应该也察觉到了，切萨雷最近看起来有些反常。我今天叫你过来，就是想问问你是否知道些什么。”还没等艾琳回答，门外突然传来一声巨响，房门被猛地推开，一只戴着白色皮手套的手按在门框上，切萨雷的身影出现在门口。艾琳，切萨雷迈步走进室内，语气中带着一丝压迫感：“为什么你总是独自到处乱跑，把你孤独的丈夫丢在一边？呵，你发现的比我想象中还要快。罗坦爵士还活着吗？”切萨雷走到桌旁，神情冷峻地回应道：“谁知道呢？那得取决于你的回答。
哥哥，利昂笑了笑，别对他太严厉了，是我要求他这么做的，真的有必要背着我把艾琳叫过来吗？切萨雷将一杯新沏好的热茶推到艾琳面前，喝这个吧，那杯已经凉了。利昂低声说道。他垂下眼帘，神情变得有些落寞。还好吧，是我错了，行吗？利昂看向艾琳说道。如果吓到你了，我很抱歉，艾琳，我只是希望我们能相处得更自在些。艾琳局促地低下头，轻声回应道：谢谢您，切萨雷。既然好久没见了，我们两个单独聊聊如何？艾琳夫人，我会派人送你去我的私人花园。你不是很喜欢植物吗？在那里你会玩得开心的。艾琳有些受宠若惊，正要起身回应，这是我的荣。艾琳，切萨雷突然伸出手，指尖轻轻勾起她的发丝，去四处看看吧，但这一次别再丢下你的丈夫独自离开了。艾琳愣愣地望着切萨雷，呼吸微微一滞。利昂有些尴尬地看向切萨雷，不好意思，你没看到我还站在这里吗？艾琳走在长廊上，长长的舒了一口气，终于能重新呼吸了。尽管如此，切萨雷在面对他哥哥时，果然还是不一样的。他们的羁绊似乎一如既往的深厚，但是对我来说，不知为何。艾琳停下脚步，疑惑地看向前方，一股淡淡的烟味飘散在空气中。谁会在皇宫里抽烟？艾琳顺着烟味望去，在长廊尽头的露台边，隐约看到了一个身影。奥内拉正倚在露台边，指尖夹着一支细长的香烟，烟雾在空气中缓缓升腾。他转过头，目光落在走近的艾琳身上。哦天啊！艾琳被突如其来的烟味呛得咳嗽起来。你好啊，在那边的这位，请问您是谁？一旁的侍者立刻上前向女子介绍道：“这位是埃尔罗德家族的艾琳夫人。”奥内拉露出恍然大悟的神情。啊，对，那是你的名字。我不太擅长记名字，毕竟这并不是一张能让人轻易记住的脸。他随手将燃着的香烟丢在地上，红色的高跟鞋踩了上去，用力碾灭了最后的火星。无论如何，艾琳·埃尔罗德。奥内拉双手交叠在胸前，微微扬起下巴，语气中带着一丝玩味：“祝贺你新婚快乐。”艾琳显得有些局促，她微微提起裙摆回应道：“谢谢你。那么你应该也听过那个传闻了吧？关于那位小姐原本预定的结婚对象，原本的对象并不是皇帝，而是切萨雷大公。”奥内拉叹了口气说道：“总之，你最近一定也很辛苦吧，艾琳小姐。”艾琳茫然地看着他，下意识地问道：“请问你说什么？”奥内拉看着艾琳说道：“啊，我听说你家里的情况不太好，正好奇你打算怎么准备嫁妆呢？”他露出惊讶的神情。天哪，别告诉我，你竟然不知道这件事！艾琳猛地一颤，整个人僵在原地。奥内拉继续说道：“通常情况下，新娘都是要准备嫁妆的，毕竟你的母亲已经过世了，身边似乎也没有合适的贵族女性长辈，所以你应该很难学到这些基础的礼仪吧？”艾琳紧紧咬着下唇，她感到无比羞愧，觉得自己真是太愚蠢了。原本只是模糊的以为只要结婚就足够了，她曾发誓绝不成为切萨雷大公的负担。艾琳的手死抓着裙摆，奥内拉注视着她，若有所思的沉吟道：“那么不如这样吧。我正好在找一名新女仆。”艾琳惊愕地僵在原地，身体不由自主地颤抖。奥内拉继续说道：“如果你的处境真的那么糟糕，至少在你的嫁妆准备好之前。”沉稳的脚步声从走廊尽头传来。“我不是让你去花园转转吗？你在这里做什么？”艾琳。他转过头，目光落在奥内拉身上，冷淡地打了个招呼：“好久不见了，帕维里尼小姐。”奥内拉微笑着看向切萨雷说道：“您过得好吗？上次宴会本该向您问好的。”艾琳站在一旁，默默注视着奥内拉，她能感觉到奥内拉对切萨雷的情谊。奥内拉曾说过她想嫁给切萨雷。艾琳垂下眼帘，心中暗自想着，他会怨恨我也是理所当然的。奥内拉突然轻声咳嗽起来：“啊，抱歉，天气还是有些冷，我的衣服又穿得太薄了。”切萨雷沉默着脱下自己的外套。奥内拉看着切萨雷，轻声感叹道：“天哪，您真是太体贴了。”然而切萨雷并没有理会他，他径直走向一旁的艾琳，将厚重的外套披在了艾琳单薄的肩上。艾琳猛地睁大眼睛：“切萨雷大人！”切萨雷一边为他整理衣领：“穿上吧，天冷。”艾琳显得有些不知所措：“可天气其实没那么冷，我真的没关系。”奥内拉站在不远处，脸上的笑意瞬间凝固，他死死盯着被切萨雷外套包裹着的艾琳。切萨雷走在长廊上：“你是要求在婚礼前就开放实验室吗？”艾琳跟在他身侧低声回应道：“是的。”切萨雷侧过头看向他：“我以为那件事已经定下来了。”艾琳低着头，有些局促地解释道：“只是我有点赶时间。”切萨雷停下脚步，注视着艾琳问道：“有什么事这么紧急？”艾琳沉默了片刻：“只是，如果你能为我开放实验室，我想我可以自己准备嫁妆。我之前甚至没考虑过这些，但婚姻毕竟是两个人的事。”切萨雷收回目光，淡淡的说道：“看来奥内拉又说了些奇怪的话。”艾琳停下脚步说道：“嫁妆确实是个问题，但是……”切萨雷转过身，静静地看着他：“还有很多病人在等着我，有些人定期会来找我拿药，我一直很担心他们，而且我最近研发的那种药终于开始见效了。综合这些考虑，我觉得尽快重新开放实验室才是正确的。”切萨雷沉默地注视着他，没有立刻回应。“那么你打算带多少嫁妆过来？”艾琳有些慌乱地摆着手说道：“啊，我还在计算，首先得先去查一下平均的嫁妆金额是多少。”切萨雷轻笑一声，调侃道：“如果钱不够的话，你难道打算去卖鸦片之类的东西吗？”艾琳猛地抬起头，大声反驳道：“不，绝对不会！我发誓，我绝不会做那种事。”
切萨雷停下脚步，艾琳还没反应过来，切萨雷已经伸手揽住她的肩膀，俯身吻了下去。切萨雷贴在她的耳边，声音低沉而沙哑的说道：“嫁妆我已经收到了。”切萨雷从怀中掏出一块怀表，艾琳有些慌乱的说道：“大公阁下那个。”他轻笑一声说道：“还在叫我大公阁下吗？我是不是该直接把名字改成这个称呼算了？”艾琳羞红了脸，局促的低下头。切萨雷大人，虽然我不太清楚嫁妆的具体数额，但那个东西作为嫁妆实在太微不足道了。切萨雷垂下眼帘，目光落在手中的怀表上，神情变得有些深沉。很久以前，我曾有过一块一模一样的表，那是从一个死囚那里得来的遗物。虽然它已经坏了，连走动都不会，但我一直非常珍惜它。为了回来，我不得不使用了它，所以是我亲手毁掉了它。艾琳，但后来你却送给了我一块一模一样的表作为礼物，所以这难道不比黄金本身还要珍贵吗？艾琳仰起头看着他，眼中闪烁着复杂的情绪。切萨雷将怀表紧紧攥在掌心，因此我不再需要什么嫁妆了。他注视着艾琳，嘴角带着一抹淡淡的笑意。我已经从你那里得到了太多太多。夕阳余晖洒在宏伟的建筑上，红色的礼服与高跟鞋散落在地毯上。奥内拉慵懒地靠在长椅上，指尖夹着细长的香烟，缓缓吐出一口烟雾。你去花园里看过了吗？为什么还没准备好？切萨雷转过脸，神情冷峻地注视着奥内拉，请护送帕维里尼小姐出去。看来她迷路了。奥内拉嘴角勾起一抹玩味的笑意，真是了不起的慈悲心啊！我应该为自己感到如此可怜的愤怒而悔恨。奥内拉发出一声轻吟，男人俯下身亲吻着她的颈肩，红色的酒液顺着肌肤滑落，在昏暗而暧昧的气息中蔓延。奥内拉仰起头，发出一声长长的叹息。艾琳·埃尔罗德。在静谧的露台上，艾琳独自坐在摇椅上，手中紧握着一本书。年幼的艾琳捧着一束百合花，满脸通红的大声喊道：“殿下，我想和你结婚。”切萨雷脸上露出一抹淡淡的笑意，他伸出手轻抚摸着艾琳的头，说道：“你还得再长大一点才行。”艾琳抱着花仰起头，懵懂地问道：“还要再长多大呢？大概要长到像那棵灌木一样高吧？”年幼的艾琳发出一声惊呼，艾琳有些局促地低下头，但那是一种可以长到15米高的树。我想，那意味着我们的婚礼还得再等上一阵子了。切萨雷轻轻揉了揉她的头发。如果真的要等到长得像那棵树一样高，我还能成为他的春之新娘吗？不过既然殿下已经答应要娶我了，这也算成功了一半。艾琳指尖轻轻抚过泛黄的日记本，嘴角露出一抹苦涩而怀念的微笑。那时候的大公真的很可爱，即便是在那个时候，他也一如既往的温柔。你应该也注意到了，最近我弟弟似乎变了一点。你说7年，可战争只持续了3年，这些日子我一直不太清醒。我已经从你那里得到了太多。艾琳坐在摇椅上，摇椅发出吱呀吱呀的声音。他确实变了，不再是以前那个人。一定发生了什么事。如果大公阁下能稍微依靠我一下就好了，但为了实现这一点，我必须先成为一个值得他依靠的人。他收起思绪，总之，先从今天的日程开始吧。艾琳小姐，小姐！远处传来急促的呼喊声。迭戈站在红色敞篷车旁，高举起一只手，大声喊道：“终于到今天了，我们要出发了吗？”艾琳坐在椅子上，双手紧紧攥住把手。就从今天的日程开始，好好表现吧，只要表现得自然一点就好。伴随着清脆的门铃声，艾琳推开了婚纱店的大门，店主满脸堆笑地迎了上来。欢迎光临埃尔泽特公爵夫人。夫人，今天我们会为您献上最完美的婚纱。原本热情的店员们突然愣住了，笑容僵在脸上。艾琳局促地低着头，双手交叠在身前，显得有些不知所措。店员们凑在一起，小声商量着。首先，也许我们该处理一下您的刘海，不然婚纱都会被挡住的。另一名店员补充道。还有他的眼镜，别忘了他的眼镜。如果这真的是个问题，他完全可以躲在面纱后面。店主小心翼翼地走上前，那么至少让我们为您稍微打理一下头发，可以吗？迭戈冷冷地打断道。就这样放着吧。店主愣住了，有些为难地回应道：“什么？可是至少发型应该和婚纱相配吧？”迭戈转过头，眼神中透着不容置疑的威慑力。“你最好只管做好你分内的工作。”店主被这股气势压得喘不过气。大公明明亲自要求要最顶级的婚纱，结果我们连他的一根头发都不能碰。迭戈站在艾琳身边，像一座冰冷的雕像。他确实没要求要最顶级的发型。艾琳轻声开口道：“迭戈先生，这就够了。”艾琳缓缓摘下圆框眼镜，将其轻轻放在桌面上。她抬起手指间穿过蓬松的长发，将遮住脸庞的刘海拨向耳后。迭戈愣在原地，目光紧紧追随着她的动作。一旁的店员们也屏住了呼吸，惊讶地注视着眼前的一幕。艾琳有些局促地低着头，脸颊泛起淡淡的红晕。这样的话可以吗？一名店员发出惊叹：“天哪！”另一名店员紧接着感叹道：“简直太完美了，就像仙女一样纯净。快去准备雪纺面料，要那种能在风中飘动的轻盈质感。立刻把造型师叫来。您看起来太美了，您一定会成为载入帝国史册的新娘。”艾琳穿着洁白的婚纱站在花丛中，迭戈在一旁露出满意的微笑。店员们交叠着双手，眼中满是惊艳。一名店员轻声提议道：“现在你要照镜子吗？”艾琳在店员的引导下走向镜子。当她看向镜面时，瞳孔猛地收缩，发出一声轻呼：“啊！我一时忘了，我避免镜子的原因。”镜中的影像开始扭曲，原本洁白的婚纱被阴影笼罩，面容变得模糊不清。艾琳看着镜中的自己，从什么时候开始，我看不清自己的脸了？记忆深处突然涌现出尖锐的惊叫：“眼睛，你的眼睛！你知道你的眼睛
有多恶心吗？真让人作呕，简直太可怕了。女人凑近艾琳，语气中充满了恶意。我真好奇，皇子殿下每次看到你的时候，心里在想什么？艾琳长着这么恐怖的眼睛，冰冷的金属触感再次逼近，尖锐的剪刀对准了那双清澈的绿色眼眸。如果这双眼睛根本不存在，会不会更好一点？他轻轻摇了摇头，试图甩掉那些阴暗的念头。我很喜欢这套衣服，艾琳轻声说道。我可以再去换一件吗？店员们立刻忙碌起来。请等一下，这边请。既然已经穿上了礼服，顺便修剪一下头发，应该也不错。另一名店员捧着托盘走上前，只需修剪一点点，让您的脸庞看起来更清晰。桌上放着一把精致的金色剪刀，在灯光下泛着冷冽的光。艾琳看着那把剪刀，呼吸变得急促，心跳声在耳边剧烈轰鸣。店员察觉到异样，担忧地问道：“天哪，您怎么突然出了这么多汗？您还好吗？是不是哪里不舒服？”小姐，迭戈的声音在空旷的大厅响起。他走到艾琳面前，伸出双手，稳稳地握住她颤抖的手。没事的，慢慢呼吸，放轻松。艾琳渐渐平复下来。谢谢你，迭戈先生。艾琳有些局促地开口道：“刚才因为我让你吓了一跳吧？”迭戈靠在椅背上，神色轻松地摆了摆手。这种事在战场上很常见，别担心，我一点都没被吓到。他端起茶杯，语气随意地补充道：“不过我还是第一次知道你害怕剪刀。”艾琳沉默地低着头，没有接话。迭戈察觉到气氛的凝固，停下手中的动作。小姐，锵锵！迭戈突然掏出一个可爱的猫咪面具，扣在自己脸上。艾琳惊讶地看着他，这是从哪儿变出来的？迭戈得意地回应道：“总会有办法的。”艾琳接过面具，忍不住笑出声来。刚才的阴霾一扫而空。迭戈单手托腮，眼神变得温柔而深沉。我能问问发生了什么吗？艾琳的笑容渐渐收敛，只是剪刀差点刺到我的眼睛。艾琳低声解释道：“小时候我一个人玩的时候。”迭戈先生应该什么都不怕吧？毕竟你是这么强壮的军人。迭戈若有所思地沉吟片刻。军人也是人，怎么会没有害怕的东西呢？当然有。艾琳有些意外地问道：“真的吗？”迭戈仰起头，看着窗外的阳光，说道：“当然，我以前最害怕输掉比赛。”输掉比赛吗？迭戈点头回应道：“是的，我们为了战争拼命，准备制定各种策略，但无论付出多少努力，有时候就是行不通。”他陷入了回忆，一次次的战败，战友们接连死去，在那种时刻，挫败感简直让人窒息。迭戈痛苦地跪在血泊中，双手死死抓着头发，神情扭曲而绝望。那段经历对我来说真的非常艰难。他挽起袖口，露出手腕上密集的纹身。在那些无法忍受的时刻，我开始一个接一个的增加这些东西，穿孔纹身。我想这大概也是一种自残吧。艾琳听着他的讲述，眼眶渐渐湿润。迭戈先生，迭戈猛地回过神，看到艾琳快要哭出来的样子，顿时慌了神。迭戈连忙摆手安慰道：“哎呀，现在已经没事了，真的，这些都已经是过去的事了，所以我才能这么平静地讲出来。”艾琳眼眶红红地望着他：“那你是怎么好起来的呢？”迭戈微微一愣，随即露出一个释然的笑容：“我想是因为我意识到自己并不是孤身一人，每当撑不下去的时候，我会去找同伴们抱怨，什么时候才能赢啊？然后大家聚在一起商量对策。切萨雷大公甚至会说些胡话，比如下次再不赢，他就放弃骑士头衔之类的。在那之后，切萨雷总是能带领我们走向胜利。大公，阁下总是能带回胜利。”迭戈托着腮，笑着说道：“多亏了那样，我才真的好多了。”艾琳静静地听着，知道自己不是孤身一人。艾琳，过来这里。艾琳收回目光：“迭戈先生，我也想要改变，哪怕无法立刻做到，为了在站在切萨雷大公身边时不再感到羞愧，我想一步一步地去克服它。”迭戈大人，请等一下，那个大公阁下很忙，而且因为害怕剪刀，就要求他陪在身边，实在有点……迭戈推着艾琳向前走：“小姐，但这确实是最好的办法。当你试图克服恐惧时，让最亲近的人陪在身边才是最有效的。这一点我比任何人都清楚。”艾琳愣在原地：“迭戈，迭戈大人！”一个身影缓缓靠近：“嘿，要不我干脆吃颗安眠药？实验室里有一种药效很强的。”迭戈连忙提醒：“啊，小姐！”切萨雷的声音突然从后方传来：“艾琳。”切萨雷面色冷峻地问道：“安眠药？”艾琳低着头坐在沙发上，声音细若蚊呐：“对不起，阁下，因为这种琐碎的小事给您添麻烦了。”切萨雷坐在他身旁，语气平稳地回应道：“不用担心这种事。”切萨雷微微侧过头问道：“要我握住你的手吗？”艾琳猛地一惊，慌乱地摆着手拒绝道：“不，只要您在身边就足够了。”他低下头，脸颊泛起红晕，陷入了沉默。“但是如果你握住它，也许效果会更好。”切萨雷露出一抹淡淡的笑意。他伸出手，轻轻附在艾琳的手背上。切萨雷的手指缓缓收拢，将他的手紧紧握在掌心。艾琳愣愣地看着交叠在一起的手，发出一声轻叹：“哦。”艾琳注视着身边的男人，心跳不由自主地加快。推车的轮轴声打破了沉静，索尼奥推着精致的推车缓缓走近。艾琳有些惊讶地看向来人：“啊，索尼奥先生！”索尼奥微微躬身行礼。他停稳推车，从上面拿起一把银色的剪刀。这把老骨头的手还算稳当，如果由我来为您修整一下，您应该会感到轻松一些。艾琳看着那把剪刀，身体下意识地紧绷起来。切萨雷察觉到了他的不安。艾琳，闭上眼睛，我会一直在这里陪着你。艾琳迎上切萨雷坚定的目光，她深吸一口气，缓缓闭上了双眼。艾琳摘下眼镜，放在桌上，剪刀开合的细微声响在耳边起伏，发丝顺着脸颊滑落。索尼奥停下手中的动作，完成了。索尼奥拿起一面精致的手镜，递到艾琳面前。艾琳缓缓睁开眼睛，看向镜中的自己，
他轻启朱唇，发出一声惊叹。索尼奥轻声问道：“您觉得怎么样？虽然在我看来非常完美，但是……”艾琳放下镜子，我也很喜欢，谢谢您，索尼奥先生。切萨雷坐在一旁，沉默地注视着这一切。艾琳看向切萨雷，继续说道：“阁下一定很忙，非常感谢您能抽出时间陪我。”艾琳垂下眼帘，若有所思地低语：“我从没想过会有索尼奥先生来帮我修剪头发，总觉得有些不可思议。”切萨雷突然开口唤道：“艾琳！”他伸出手，稳稳地接过了艾琳手中的镜子。切萨雷举起镜子问道：“你看到了什么？”艾琳看着镜面，陷入了长久的沉默。切萨雷继续问道：“镜子里有你不想看到的东西吗？”艾琳低下头，双手紧紧抓着裙摆。她低声坦白道：“其实，即使看着镜子，我也无法看清自己的脸，那里漆黑一片，就像被涂抹过的怪物一样。我的眼睛并不痛。我曾试着去研究为什么会这样。根据我学到的知识，这大概是心理或情感上的问题。”切萨雷伸出手，指尖轻轻抚过艾琳的脸颊，拨开她耳边的碎发。“您讨厌我现在的发型吗？而且没有眼镜的话，我的眼睛看起来很奇怪吧？”切萨雷低声唤道：“艾琳，我曾有过一次说你奇怪吗？”艾琳沉默了许久，“没有，是因为埃尔罗德男爵吗？”“艾琳，你的母亲并不是你的全世界。”切萨雷垂下眼帘，低声呢喃着：“我本该去解决的，我自己也知道。”艾琳有些困惑地问道：“什么？”他伸出手轻揉了揉艾琳的头发：“没什么，忘了吧，该回家了。”艾琳。艾琳愣愣地看着他，还没从刚才的情绪中缓过神来。切萨雷注视着艾琳，嘴角勾起一抹细微的弧度：“或者今晚你也可以继续留在这里。”艾琳的脸瞬间长得通红，心跳声在寂静的房间里清晰可闻。切萨雷沉声说道：“我告诉过你留下来过夜。”艾琳急忙拒绝道：“不，因为我的缘故，你已经耽误太多时间了，所以我现在真的该回家了。”他有些局促地避开视线。“但是切萨雷大人，你是打算跟我一起走吗？不然呢？你难道打算一个人回去？”艾琳支支吾吾地回应道：“是的。”切萨雷发动了车子，引擎声在夜色中低鸣。切萨雷看向前方说道：“都这么晚了，作为丈夫，理所当然应该送你回家。”两人来到了一棵果实累累的树下，切萨雷望着繁茂的枝叶，感叹道：“这里还是一点没变。”艾琳回应道：“怎么可能没变？他长大了不少，已经过去快10年了。自从你把他送给我之后。”切萨雷大人。切萨雷低头看向艾琳问道：“还记得我为什么把他送给你吗？”切萨雷弯下腰，看着年幼的艾琳问道：“艾琳，你为什么要跟着一个陌生人走？”艾琳局促地绞着手指，小声回答道：“听说有一种药，味道尝起来像橘子一样。”切萨雷沉默地听着，眼神中透出一丝无奈。艾琳慌乱地低下头道歉：“对不起，大公阁下。”切萨雷看着他这副模样，忍不住轻笑出声：“就算我想忘，恐怕也忘不掉那件事。”艾琳羞红了脸。切萨雷转过身说道：“总之我饿了。”艾琳愣了一下，发出一声惊呼。艾琳急忙说道：“那你应该赶快回家，谢谢你送我回来。”切萨雷停下脚步，踩在草地上的皮靴发出细微的声响。“艾琳。”切萨雷俯身靠近，他盯着艾琳的眼睛，重复道：“我说过我饿了。”艾琳的脸瞬间涨红，心跳不由自主地加快，她慌乱地摆着手喊道：“啊，不，切萨雷大人，请！”艾琳紧紧抓着围裙的布料，大声请求道：“请让我来做吧。”厨房里，切萨雷已经脱掉外套，挽起白衬衫的袖子，正拿着刀熟练地切着面包。艾琳站在他身后，看着这一幕，感到坐立难安。啊！竟然让切萨雷大人亲自切面包，这简直是……艾琳呆呆地看着切萨雷，他正熟练地处理着食材，动作利落而自然。艾琳忍不住轻声感叹道：“你真的很擅长做这些吗？每一个角度都无懈可击。如果我在研究药剂材料时，阁下也能这样帮忙就好了。”切萨雷嘴角微微上扬，露出一抹淡淡的笑意。厨房里响起规律的切菜声，盘子被整齐地叠放在一旁。切萨雷低头忙碌着，神情显得格外柔和。艾琳静静地注视着他的背影，心中泛起一阵涟漪。曾几何时，我也梦想过这样的生活，简单而又平静。艾琳垂下眼帘，心中泛起一丝苦涩。但是，既然我已经同意成为大公夫人，这种平凡的梦想就再也无法实现了。那种生活并不属于这里，她将远离一切平凡与烟火气。切萨雷的声音打断了他的思绪。艾琳。艾琳回过神，看到切萨雷正递过来一份刚做好的三明治，尝尝看。艾琳有些受宠若惊地接过食物，谢谢你。她小口咬下三明治，细细咀嚼着。切萨雷站在一旁，静静地注视着她。我脸上有什么东西吗？切萨雷回应道：“不，没什么。”他微微低下头，视线紧紧锁住艾琳的脸庞。只是我想这样多看一会儿你的眼睛。艾琳惊讶地张开嘴，手中的三明治停在唇边，她有些不知所措地发出一声轻呼。切萨雷继续说道：“如果早知道是这个原因的话，我会早点摘掉它们。”艾琳猛地瞪大眼睛，整个人僵在原地。摘掉？你要摘掉什么？她的脸瞬间长得通红，脑海中闪过无数混乱的念头。切萨雷看着她惊慌失措的样子，无奈地解释道：“你在想什么呢？我是说你的眼镜。”艾琳愣住了，尴尬地发出一声长叹：“啊，切萨雷大人，如果你喜欢的话，我以后就这样出现在你面前吧。我觉得这样看起来好像没那么阴沉了。”切萨雷发出一声轻笑。艾琳慌忙转移话题：“总之，切萨雷大人，你也尝尝看吧。
真的很好吃。切萨雷看着递到面前的食物，并没有伸手去接，而是顺势握住了艾琳的手腕。切萨雷微微低头，舌尖轻轻舔过艾琳指尖沾上的酱汁。艾琳猛地瞪大眼睛，呼吸瞬间凝滞，整个人僵在原地。切萨雷松开手，指尖轻轻划过唇瓣，没错，味道确实不错。不会吧？难道我变成变态了吗？艾琳举起一只粉色的兔子玩偶，兴冲冲地向切萨雷展示。这个，想看这个吗？这是迭戈大人送给我的礼物，是一只兔子娃娃。他抱着玩偶干笑了几声，心中却感到一阵莫名的尴尬。为什么会变成这样？我们难道是在参观房间吗？切萨雷环视着艾琳的卧室，艾琳低头看着怀里的兔子，小声嘀咕道：“我以为我已经过了喜欢娃娃的年纪了，但是越看越觉得可爱。在迭戈大人眼里，我还是个孩子吗？每次他出差回来都会给我买娃娃。”切萨雷迈步走向窗边，他伸出手指尖轻轻抚过盆栽的叶片，还是一样，这里的一切，甚至连空气中弥漫的你的味道，都和以前一模一样。艾琳跟在切萨雷身后，有些局促的开口说道：“那个，您上次看到我的房间时我还很小，从那以后这里变了很多。”切萨雷停在书架前，指尖划过一排排书籍，书还是很多。艾琳猛地瞪大眼睛，看着切萨雷的手指停在了一本厚重的本子上，那是我的日记。他惊叫着冲上前去，大功阁下！脚下一滑，怀里的兔子玩偶脱手而出。啊，那个也许……艾琳紧闭双眼，大声喊道：“您要不要和我一起刷牙？”浴室里传出阵阵细微的摩擦声，两人并排站在镜子前，沉默地刷着牙。艾琳机械地移动着牙刷，我一定是疯了，居然没头没脑地邀请他一起刷牙。切萨雷漱完口，发出一声低沉的感叹，很清爽。艾琳猛地停下动作，有些惊喜地看向他：“真的吗？这是我在市面上买的牙粉里混合了几种草药，亲手制作的。”他越说越兴奋，不自觉地凑近了些。考虑到那些成分，我觉得效果应该会非常非常好。切萨雷垂眸看着他，指了指旁边的洗漱用品，问道：“这个肥皂也是你做的吗？”艾琳连连点头：“啊，是的。您要试一下吗？”切萨雷挽起衬衫袖口，在水池边揉搓起肥皂。艾琳在一旁专注地看着。切萨雷低着头，细密的泡沫覆盖在他宽大的手掌上，他反复揉搓着指缝和手背，神情专注而肃穆。艾琳凝视着切萨雷的侧脸，心中泛起一阵涟漪。大功阁下，他连洗手都这么认真。窗外的夕阳已经沉入地平线，艾琳猛地回过神来，啊，已经这么晚了。他有些慌乱地停下动作，抱歉，现在不是聊肥皂的时候，您是不是该回去了？切萨雷没有立刻回答，他拿起毛巾，慢条斯理地擦干手上的水渍。艾琳，他突然俯下身，高大的身影将意林完全笼罩，温热的呼吸拂过他的耳畔。切萨雷压低声音说道：“从现在起，无论谁提出想看你的卧室，都不要答应。”艾琳愣住了，脸颊瞬间变得滚烫，水滴顺着台面滑落，发出清脆的声响。艾琳深吸一口气，轻声回应道：“除了您之外，没有其他人进过我的卧室，切萨雷大人，所以您不必担心。”切萨雷俯视着艾琳，声音低沉而危险：“那么，你难道不担心我会做出什么事吗？”艾琳双手交叠在身前，指尖微微颤动。她抬起头看向切萨雷：“切萨雷大人，您永远不会伤害我的。即便万一切萨雷大人真的伤害了我，甚至杀了我，那也一定是因为我做错了什么。”切萨雷低声唤着他的名字：“艾琳。”艾琳惊愕地睁大眼睛，呼吸瞬间凝滞。“那么，这也是你做错了什么吗？”他不由分说地吻了下去，炽热而霸道地占据了艾琳的唇瓣。艾琳的手指紧紧扣住桌缘。等一下。切萨雷微微松开唇瓣，艾琳急忙辩解道：“我不是那个意思，这不是我做错了什么。”切萨雷没有给他继续解释的机会，再次俯身吻了上去。他缓缓闭上双眼，最终环绕住他的景象，指尖没入他脑后的黑发中，笨拙而热烈地回应着。切萨雷的呼吸变得愈发沉重，他顺着艾琳的颈侧向下吻去，在白皙的皮肤上留下点点红痕。“艾琳，从现在起，不要再随随便便把死这种话挂在嘴边，听明白了吗？”赛农推开沉重的大门，快步走进华丽的厅堂。“艾琳小姐。”他环顾四周，原本期待的神情瞬间凝固，取而代之的是一丝落寞与困惑。“啊，什么？他已经走了吗？”坐在窗边扶手椅上的迭戈正悠闲地抽着烟。“你总是来得这么晚。”“他很久以前就离开了。”赛农垂下眼帘，语气中透着遗憾。“那真是太可惜了。你说那位小姐整理了头发，还摘掉了眼镜，她的视力并没有问题，却一直戴着那副眼镜。关于那位小姐为什么一直隐藏自己的容貌，确实令人费解。我们曾以为那是为了防备绑架，对吧？但事实并非如此。”赛农停下手中的动作，迭戈缓缓吐出一口烟雾，眼神变得深邃而冰冷。“已故的埃尔罗德男爵夫人，她比我们预想的要疯狂得多。6年前，这种情况不能再继续下去了。男爵本身就是个无可救药的废物。”迭戈走在庭院的石径上，语气沉重地说道：“暂且不论他，但你应该也察觉到了，男爵夫人的言行一天比一天诡异。”米歇尔低声议论着：“是的。无论是出于嫉妒还是别的什么，殿下越是珍视艾琳小姐，事情就变得越发不对劲。”瑟农微微侧头，神情冷峻：“我也认为男爵夫妇无法成为艾琳小姐合格的父母，或许可以考虑让其他贵族家庭收养她。”走在最前方的切萨雷停下脚步：“如果我们强行将她带走，艾琳也会崩溃的。她不是那种会轻易抛弃家人的孩子。”罗坦立刻停下脚步，恭敬地低下头回应道：“是的，殿下。”切萨雷看着远方说道：“去调查一下那些设有宿舍的大学。
他有植物学方面的天赋，找个能让他深入钻研的地方会比较好。然而2年后，他甚至还没毕业就回来了，对吧？赛农坐在昏暗的室内，回应道：“啊，那是因为男爵把家产都败光了。以他的成绩，原本连教授职位都不是遥不可及的。”迭戈猛地攥紧拳头，当年就已经感觉到他们在百般折磨他，却没想到竟然还有肉体上的虐待，而且他小时候比现在还要瘦弱，简直只有巴掌大的一丁点。窗外的夜色渐深，风吹过树梢，发出沙沙的响声。赛农靠在沙发背上，陷入了长久的沉默。他垂下眼帘，似乎在权衡着接下来的话语。关于切萨雷大公，你不觉得最近很难看透他在想什么吗？迭戈微微抬起头问道。关于哪方面？赛农显得有些急躁。哎呀，你知道的，就像上次那样。你的声音太大了。沉稳的脚步声从走廊尽头传来。切萨雷单手拎着外套，神情冷峻地走进房间，说道：“如果你有什么想说的，我告诉过你，直接说出来就行。”继续说。切萨雷吐出一口烟雾，告诉我你到底在好奇什么。赛农沉默了片刻，迭戈有些局促地看向他。我不明白你为什么一直要把艾琳小姐推向风口浪尖。那天在游行队伍中公开送花给她，紧接着又迅速发布婚约的消息，甚至没有阻止她去接触帕维里尼小姐。这一切看起来就像是你故意在反复把艾琳小姐暴露给外界。切萨雷将燃尽的烟头按在烟灰缸里。很多事情已经改变了，我只是在重新布置棋局以应对这些变化。为了快速且准确地筛选出那些会伤害艾琳的人，这是最好的方法。赛农皱起眉头，语气中带着不赞同。如果是这样，即便耗时更久，也应该有更安全、更温和的方法。切萨雷发出一声轻笑。另一种方法吗？那会是什么啊？是在艾琳的脚踝上套上枷锁，把她锁在大公府深处，确保她见不到任何人吗？又或者把任何惹恼我的人全部送上断头台，砍掉脑袋？他微微侧过脸，深红色的瞳孔在阴影中闪烁着令人胆寒的光芒。老实说，我更喜欢后者。如果由我决定，甚至不需要断头台，我想冲上街头，杀光视线所及的一切。那些曾向我的孩子投掷石块的混蛋，那些抢走他的尸体并肆意侮辱的畜生，每一个都该死。他们说，那些人甚至把砍下的头颅挂在酒馆里，供醉汉们围观嘲弄。后来，甚至有人排着队去做那种丧心病狂的事，而我竟然还要让那些混蛋活在这个世界上。瑟农和迭戈对视一眼，眼中满是惊骇。殿下，您到底在说什么？切萨雷站在窗前，背影显得孤寂而压抑。但如果我随心所欲的行动，艾琳会崩溃的，因为她希望我能成为一个优秀的、正直的大公。夜风吹过庭院，树影在月色下摇曳。切萨雷转过身看向赛农，所以赛农。切萨雷微微勾起嘴角，露出一抹复杂而危险的笑意。即便现在会让他感到一点点不快，难道这种方式对现在的艾琳来说不是更好吗？大宅邸内正举行着一场盛大的婚礼，宾客们穿梭在繁华紧簇的会场中，低声议论着这场特殊的仪式。原本觉得在府邸办婚礼有些奇怪，但这里简直太美了。如果天堂真的存在，大概就是这副模样。几位名媛聚在一起，交换着传闻。听说新娘是个男爵家的女儿，但那个家族的名字听起来很陌生，到底能有多漂亮呢？其中一人压低声音说道：“我叔叔说，这世上没有比她更丑的女人了。”另一人惊讶地反问道：“丑？那殿下究竟为什么要娶她？”话音未落，一只带着华丽首饰的手重扣在桌面上，发出清脆的响声。小声点！名媛们吓了一跳，纷纷露出局促的神色。哦天乃公主殿下！奥内拉目光扫过眼前的众人，说道：“你们这样太失礼了，在婚礼上如此嚼舌根，真是一点礼数都没有。我听说即将成为大公夫人的那位，与殿下有着非常特殊的羁绊，据说她是殿下已故乳母的女儿。即便她的身份或样貌曾遭受质疑，但她的品格从未被怀疑过。我曾亲眼见过她几次，即便身处贫困，她依然展现出惊人的韧性。”周围的宾客们纷纷侧耳倾听。奥内拉继续说道：“她甚至请求过我，问我是否能给她一个机会，让她来当我的女仆。”身旁的名媛惊讶地问道：“当您的女仆吗，公主殿下？”奥内拉轻轻摇了摇头。既然她即将加入皇室，我告诉她那样做并不合适，没能帮上她的忙。这件事一直沉重地压在我的心头。名媛若有所思地感叹道：“哦天啊，那么这场婚姻的原因，难道是出于怜悯或者某种责任感吗？”奥内拉用折扇遮住嘴角，露出一抹意味深长的微笑。这只是我的一种感觉罢了。奥内拉侧过脸，目光穿过繁华点缀的庭院，落在远处两个正在交谈的身影上。当然，那看起来并不像爱情。在宅邸的另一端，侍女走到艾琳身边，轻声提醒道：“艾琳小姐，该下楼了。”艾琳坐在镜前，任由侍女为她整理洁白的头纱。她透过薄纱看向窗外，神情中带着一丝难以察觉的局促。罗坦爵士，罗坦微微躬身沉稳地答道：“是的，那个奥内拉，冯·帕维里尼公主，她也来参加典礼了，对吧？”罗坦在一旁恭敬地回应道：“是的，确认她刚刚已经入座了。祝贺你的婚礼。”艾琳低垂着头，心中满是苦涩。她今天一定也打扮得非常漂亮。所有的宾客大概都在嘲笑我吧，怀疑是不是新娘被调包了。光从他们刚才的表情就能看出来。艾琳，我有没有告诉过你他们有多难搞？只是我一直很想就这样看着你的眼睛。罗坦站在不远处，轻声唤道：“艾琳小姐。”艾琳缓缓抬起头：“走吧，殿下已经在等着了。”洁白的百合花在阳光下静静绽放，婚礼现场弥漫着芬芳的气息。不远处的庭院里，几名军官正聚在一起低声交谈。
三人神色激动地看向艾琳。艾琳迈出脚步，高跟鞋踩在石板路上，发出清脆的节奏声，悠扬的大提琴与小提琴声交织在一起，回荡在繁花簇拥的会场。然而，随着新娘的身影出现在红毯尽头，原本流畅的琴声戛然而止，乐手愣住了，手中的琴弓悬在半空中，满脸惊愕地看着前方。宾客席间爆发出一阵嘈杂的骚动。艾琳紧紧抱着怀中的捧花，没关系的，她在心里一遍又一遍地默念，没关系的。周围那些扭曲的黑影和审视的目光如潮水般涌来，将她重重包围。她能感觉到无数双眼睛正盯着自己。当然，她早就预料到会有这样的注视。再忍耐一下，只要再忍耐一下就好。艾琳，切萨雷的声音突然响起。切萨雷站在她面前，你应该看着我，那个让我从某个时刻开始存在的人，守护着我所有的成长，还给了我连父母都无法给予的关爱。那个曾经高不可攀，仿佛永远无法触及的世界，如今正静静地注视着他。作为这场婚礼的新郎，切萨雷伸出手，轻轻揭开了艾琳的头纱。我已经什么都不在乎了。切萨雷注视着揭开面纱后的新娘，深红色的瞳孔中映出她此刻的模样。艾琳迎着切萨雷的目光，嘴角绽放出灿烂而坚定的微笑。切萨雷站在神圣的祭坛前，低沉而庄重地宣誓道：“我切萨雷·卡尔·埃尔泽特，作为特拉翁帝国的公爵，以神之名起誓，我誓言献上永恒不变的爱，以及最真实的信任。我将成为守护新家庭的义士。”切萨雷凝视着他，语气愈发坚定：“为了我的女士，我将毫不犹豫地拔剑而战。主婚人卿可一生。”艾琳站在切萨雷身旁，低声宣誓道：“我艾琳·埃尔罗德，作为埃尔罗德男爵家族的女儿，以神之名起誓，我誓言献上永恒不变的爱，以及最真实的信任。愿和平如橄榄树般常驻于我们的新家庭。”艾琳抬起眼帘，目光中透着坚定与柔情。为了我的骑士，我将编织一顶月桂冠。切萨雷低下头，与艾琳四目相对，两人的身影交叠在一起。主婚人庄重地宣布，接下来进行戒指交换仪式。切萨雷从侍者托着的红丝绒盘中拿起戒指，艾琳猛地回过神，有些惊讶地看向他。那个戒指，艾琳。切萨雷在众人的见证下，执起艾琳的手，将那枚象征誓言的戒指缓缓推入她的指尖。艾琳低头看着被套牢的手指，神情中带着一丝羞涩与动容。切萨雷握着艾琳的手，艾琳，就把这枚戒指当作是我吧。艾琳微微扬起头，注视着切萨雷的侧脸。那么我会永远留在你身边。夕阳余晖洒在宏伟的庄园建筑上，艾琳缓缓抬起手，凝视着指尖那枚闪烁的戒指。无论怎么看，这枚戒指都和那个一模一样。那是他儿时在日记本里亲手画下的戒指。如果是巧合，未免也太一模一样了。他陷入了沉思。难道切萨雷碰巧看到了我的日记？到底是什么时候？艾琳猛地睁大眼睛。啊，不可能！但那天根本没有时间去做那种事。他有些局促地环顾四周，目光落在了不远处那张宽大的双人床上。艾琳紧张地咽了咽口水。今天我们真的要做了吗？做什么？切萨雷不知何时已站在沙发后，艾琳吓得整个人缩向一角，惊慌失措地喊道：“切萨雷大人，您比我想象中回来的要早，我以为您会在酒会上待到很晚。”切萨雷低声唤道：“艾琳，只遮盖顶部就够了吗？”艾琳的脸瞬间长得通红。等一下！切萨雷没有停下动作，俯身将她整个人横抱起来。艾琳羞得捂住双脸。等一下！切萨雷稳稳地抱着她。艾琳，你应该看着我。艾琳羞涩地捂住脸颊，支支吾吾地说道：“啊，那个，哦，你回来了，我刚才还没来得及向你问候。”切萨雷沉默地凝视着他，深红色的瞳孔中透着难以捉摸的情绪。过了许久，他才低声回应道：“我回来了，艾琳。”艾琳紧张地屏住呼吸，心跳声在寂静的房间里清晰可闻。她看着切萨雷不断靠近的脸庞，缓缓闭上了眼睛。她猛地打了个喷嚏，打破了床榻间暧昧的沉静。切萨雷停下动作。冷吗？艾琳有些局促地缩了缩肩膀。有一点点。我想是因为刚才碰到了您的礼服，上面的装饰和扣子那些东西，因为有点凉，所以是条件反射。切萨雷沉默地听着，他发出一声轻叹。啊！他抬起手，缓缓解开了衬衫的扣子。这还是第一次有人要求我脱掉衣服。艾琳惊讶地睁大眼睛看着他的动作。切萨雷低声继续说道：“既然是你要求的，那我理应照办。”衬衫顺着他的肩膀滑落，堆叠在床边。切萨雷俯视着艾琳，嘴角带着一丝若有若无的笑意。“既然是我的妻子在要求我。”艾琳慌乱地喊道。等一下！切萨雷低头看着他问道：“想摸摸看吗？”艾琳惊叫出声，整个人僵在原地。“什么？我吗？让我去碰您吗？”切萨雷大人。切萨雷追问道：“你不愿意吗？”艾琳紧紧捂住脸，不是不愿意。她悄悄移开手指，从缝隙中窥视着前方。天哪，男人的身体竟然可以如此迷人！切萨雷神情自信，带着一丝笑意注视着他。艾琳的心跳声在寂静的房间里清晰可闻，她颤抖着伸出手，指尖小心翼翼地靠近。切萨雷静静地站立着，任由那只手触碰自己的身体。艾琳轻声惊呼，手指不自觉地微微收拢，在那道明显的伤痕边缘徘徊。“切萨雷大人，您当时一定很疼吧？我没想过会让你哭成这样，对不起。”艾琳声音带着一丝哽咽。“我知道您是军人，预料到会有伤痕，但我没想到会有这么多。”他伸出手轻抚摸着艾琳的脸颊。切萨雷低下头吻住了艾琳。艾琳突然发出一声清脆的惊呼，身体不由自主地紧绷起来。切萨雷停下动作，注视着她问道：“疼吗？”艾琳急促地喘息着，只有一点点。
艾琳有些吃惊的轻声说道：“您突然咬了我。”切萨雷注视着他，低声回应道：“我明白了，既然会疼，那就太好了。”切萨雷俯下身，再次将意林拥入怀中。“你大概永远无法理解，我必须不断确认你存在的心情。为什么？如果我的兄长当时肯出手，他就不会死。所以为什么你就那样站在那里，直到那个孩子的头颅被砍下吗？”利昂深深埋下头，声音颤抖着回应道：“对不起，切萨雷，真的很抱歉，是艾琳自己选择了死亡。为了埃尔泽特家族的荣誉，反皇室的贵族们试图利用艾琳的药物研究作为借口来攻击皇室。你知道他们有多极端？兄长，你知道我为什么让你当皇帝吗？”利昂惊恐地摘下王冠。“对不起，切萨雷，我真的很抱歉，我真的很想保护他，因为我知道你有多么珍惜那个孩子。不，继续带着，兄长也必须付出代价，就像我也必须付出代价一样。”切萨雷转过身，头也不回地走向大殿深处。死者无法复生，这是神所决定的世界真理。既然如此，如果艾琳无法回来，那就由我回到过去。他猛地按向怀表，周围的空间开始扭曲。切萨雷站在巨大的阴影中心，任由时空的洪流将自己吞没，无论要付出什么样的代价。切萨雷低声呢喃着：“艾琳。”他紧紧扣住艾琳的手。“艾琳。”艾琳仰面躺在床榻上，眼神迷离地看着上方。“殿下，这一切都是为了你。”晨光透过窗户洒进房间，艾琳在柔软的床铺上缓缓睁开眼，意识还沉浸在半梦半醒的余韵中。“睡得好吗？”一个低沉的声音在耳畔响起。艾琳猛地睁大眼睛，看到切萨雷正侧卧在身边，他单手托着脸颊，正注视着他。“我的妻子。”艾琳瞬间清醒过来，她惊慌地拉起被子遮住身体，脸颊长得通红。“早安，您休息得好吗？”切萨雷看着他慌乱的样子，说道：“早安问候应该面对面才对。”索尼奥站在桌旁，向艾琳汇报着行程。“公爵大人正在办公室简短会见客人，随后会去处理私人事务。米歇尔爵士稍后会来拜访您，在那之前，夫人可以先享受一段私人时光。如果您感到无聊，请随时吩咐我这个老头子。”艾琳微笑着回应道：“谢谢你，索尼奥。”索尼奥行礼后退出了房间，轻轻关上了房门。艾琳独自留在静谧的室内，她拿起桌上的报纸，目光落在了一则醒目的报道上。报纸正中央印着一张巨大的照片，那是他与切萨雷在婚礼上拥吻的画面。下方的标题赫然写着：“埃尔泽特大公夫妇诞生，特劳恩帝国建国神话再现。”艾琳盯着报纸上的文字，轻声念道：“埃尔泽特大公夫妇以超乎想象的美貌俘获了所有宾客。”她放下报纸，深深地叹了一口气：“我真的和公爵大人结婚了。虽然研究工作很重要，但现在的身份已经不同往日，我必须成为一名不让他丢脸的大公夫人。”艾琳闭上双眼，暗自下定决心，绝对不能成为他的负担。他的目光移向报纸的另一角，那里刊登着关于多梅尼科伯爵的消息。作为新任议会主席，他正预示着特劳恩议会的变革。多梅尼科试图在皇室与贵族之间进行调解，这一举动引起了不小的波澜。多梅尼科猛地推开办公室的大门：“公爵大人，从什么时候开始对政治这么感兴趣了？把这种东西寄给我这个议会主席，你到底是什么意图？”切萨雷正坐在桌后，写着什么？“你确认过内容了？”多梅尼科咬牙切齿地回应道：“就是因为确认过了，我才急忙赶到这里。”他挥动着手中的纸张，声音因激动而颤抖。“无论梅内金侯爵的女婿犯下了多么深重的罪孽，你怎么能用如此残忍的方式来解决？难道把他送上断头台还不够吗？你竟然还逼着梅内金侯爵亲手挖出了他自己的眼睛！”多梅尼科痛苦地捂住额头：“你应该比谁都清楚，贵族与皇室之间的调解已经有多困难了。你干脆把他们全杀光算了。如果你处决了所有贵族，大概就能得到你想要的一切了。”切萨雷手中的笔尖微微一顿，墨水在纸面上晕开。他轻声回应道：“也是，即便我把他们全杀光，我想要的依然无法实现。”多梅尼科愣在原地，一股寒意顺着脊背爬上心头。切萨雷突然收敛了笑意，语气变得轻快起来：“只是个玩笑，伯爵。罗坦，带他出去。”罗坦将一份文件递到多梅尼科面前：“这是你在我出征期间与卡尔本王国勾结的记录。”多梅尼科颤抖着接过文件，切萨雷的声音在他耳边回荡：“为了治好你心爱妻子的病，你竟然成了一名敌国间谍。我从未想过，一个会因为违背信念而站立的伯爵，竟然会做出这种事。即便亲眼所见，我依然难以置信。”多梅尼科的呼吸变得急促，冷汗顺着脸颊滑落，他猛地跪倒在切萨雷面前：“我停手了，我很快就停手了。无论你多么想救你的妻子，陷害大公所珍视的年轻女子，并将她一步步推向处决的深渊。”多梅尼科跪在地上，身体剧烈的颤抖着：“我只是做不到，唯独那一件事我真的做不到。”沉重的脚步声在房间内回荡，切萨雷停在多梅尼科面前，居高临下的俯视着他：“伯爵，你觉得我为什么要放过一个差点伤害了大公夫人的人？”多梅尼科瘫坐在地，大口喘着粗气：“你是在请求我的合作吗？”切萨雷嘴角勾起一抹笑意，点了点头。切萨雷蹲下身，平视着瘫坐在地的多梅尼科说道：“大公夫人很快就会公开一种新药，那是一种惊人的药物，我也对此寄予厚望。不过目前还有一个小问题。”多梅尼科神色紧张地问道：“小问题？”切萨雷伸手按住多梅尼科的肩膀，比起他的药效，那点问题根本不算什么。所以你作为议会主席，不如就由你来保护大公夫人吧。作为埃尔泽特大公家的一条狗，阁下已经准许开设实验室了。不过新实验室很可能会建在大公府邸内。米歇尔一边搬动沉重的箱子，一边说道：“我们计划让仆人们搬运所有设备，
但重要的物品你应该亲自照看。虽然不能再使用这个地方，很遗憾，但我还是很开心能重新开始研究。米歇尔停下动作问道：“你真的那么高兴吗？”艾琳微笑着回应道：“当然了，还有很多研究进行到一半，而且这是很有意义的工作。”门外传来了敲门声，药剂师，你在里面吗？艾琳转过头看向门口，房门被推开，一只黑色的皮鞋迈了进来，抱着文件的多梅尼科推门而入。看清屋内的人影后，他惊恐地张大了嘴巴，冷汗顺着脸颊滑落。大公夫人，多梅尼科不敢置信地看着他，怎么会？大公爵夫人为什么会在这里？几个月前，多梅尼科坐在桌前看着面前的茶杯，说道：“我的妻子受病痛折磨已经好几年了，虽然最初只是一场政治联姻，但现在我无法轻易放手让她离开。这是她一直在服用的药，但最近已经失去药效了，她的情况似乎在恶化，所以我才来找你。你能检查一下，并配置出类似的药物吗？”艾琳接过药瓶，仔细观察着里面的液体，麻醉类止痛药。如果她必须服用这么强效的药物，无论是病人还是监护人，一定都过得很艰难。艾琳沉默了一会儿，作为药剂师，我不能说谎，所以实话告诉你，即便他服用了我配制的药，也无法痊愈，但至少我可以让你的妻子感觉舒服一些。多梅尼科紧紧攥住拳头，如果我的妻子能感到轻松一些，对我来说就足够了。多梅尼科捂住脸庞，泪水顺着指缝滑落。真的，我真的很感激。回到当下，多梅尼科站在门口，额头渗出冷汗。他小心翼翼地问道：“难道大公夫人，您也是来找药剂师的吗？我该怎么办？”多梅尼科伯爵是参议院的新议长，如果被人发现大公夫人在这种简陋的地方卖药，可能会给大公阁下带来麻烦。艾琳紧紧攥住胸口的衣襟，心脏剧烈的跳动着。多梅尼科继续说道：“最近药剂师行踪不明，我很担心夫人的药快要用完了，她到底去哪儿了？还有一些药剩下，所以你不用担心。”多梅尼科愣住了，问道：“什么？”艾琳的手指微微颤抖，用力抓住了裙摆。艾琳深吸一口气：“我就是那个药剂师，伯爵。”多梅尼科愣在原地，什么？艾琳迅速从怀中取出圆框眼镜戴上。多梅尼科猛地睁大眼睛，艾琳避开他的视线说道：“你是今天来取药的吗？我可以马上为你准备。”多梅尼科慌乱地摆着手：“不是那样的，我今天刚好在这附近办事，所以顺便过来表达谢意。”他紧紧抿住嘴唇，神情变得复杂而凝重。多梅尼科手中的纸袋滑落在地，他猛地弯下腰，深深地鞠了一躬：“请原谅我的无礼。”艾琳被这突如其来的举动吓了一跳，下意识想要屈膝回礼。米歇尔立刻伸手扶住他的肩膀，低声提醒道：“夫人，您不能这样随意下跪。”艾琳猛然惊醒，有些慌乱地回应道：“抱歉，夫人，您不需要向我道歉。那个曾经在卡尔彭的命令下被我轻率伤害的大公夫人，竟然就是我的恩人。”多梅尼科身体突然晃了晃，险些站不稳。艾琳担忧地看向多梅尼科：“您还好吗？是不是觉得头晕？”多梅尼科低垂着头，发出一声沉重的叹息：“我想我必须成为一条狗了。”艾琳愣在原地，惊讶地重复道：“一条狗？”多梅尼科肯定地回应道：“是的，成为大公夫人的狗听起来似乎也不坏。”他顺势跪倒在艾琳面前，仰起头，脸上带着一种近乎解脱的笑意，甚至可能会相当愉快。艾琳显得有些手足无措：“什么啊？不，伯爵，请先站起来。”就在这时，门口传来一个低沉的声音：“如果您不喜欢老狗，要我为您找一只小狗来代替吗？”大公阁下，切萨雷不知何时已经站在了门边，他双手交叉在胸前，神情冷峻地注视着屋内的一切。多梅尼科听到声音，身体猛地一僵，冷汗瞬间流了下来。“是的，夫人。”切萨雷径直走到艾琳身边，将她带入怀中。“等你的丈夫很久了吗？我很惊讶你今天会来。”艾琳抱着厚重的书籍说道：“听说你今天非常忙碌，我原以为只能在临睡前见你一面。”切萨雷走进室内，看着正在整理桌面的艾琳。艾琳继续说道：“我真的没法想象你会这样一路赶过来。”切萨雷停下脚步，低声唤道：“艾琳。”切萨雷将一盆盛开的红花递向艾琳：“继续研究下去吧。”切萨雷继续说道：“我会为你提供研究需要的一切，接受色农的帮助也是个不错的主意。”艾琳沉默着接过花盆：“那么关于处决的事呢？而且如果这件事被发现，大公夫人而不仅仅是一个普通药剂师，竟然卷入了毒品交易，这无疑也会损害阁下的名誉。没有人能把大公夫人送上断头台。”切萨雷垂下眼眸，注视着他。“而且，如果你真的那么担心我的名誉，那就让这项研究取得成功吧。”艾琳紧紧抱着花盆，眼中闪烁着光芒。“谢谢你，真的非常感谢。”艾琳直起身子，神情变得坚定：“我一定会成功完成切萨雷的，这将会与目前市面上所有的止痛药完全不同。”艾琳抱着厚重的书籍，兴奋地向切萨雷解释道：“它能直接抑制神经递质的分泌，所以效果是肯定的。当然，我们必须小心，以免产生耐药性。”艾琳正说着，手忽然在书架前停住。“我又太轻易地接受了殿下的恩惠，如果能回报他一些什么就好了。”突然一个念头闪过艾琳的脑海，她猛地睁大眼睛，想起了一件事：“你刚才被刀刃割伤了，对吧？天啊，伤口很深吗？我可以看看吗？”他转身走向一旁的木柜，伸手拉开了抽屉。艾琳走到切萨雷面前说道：“请让我看一下你的手心。”切萨雷有些疑惑地抬起双手，展示出戴着白色手套的掌心。艾琳愣了一下，随即有些局促地摆手解释道：“不，我是说你真正的掌心。”切萨雷看着他，发出一声轻笑：“是想让我把它脱掉吗？”艾琳用力点了点头：“是的，请把它脱掉吧。”
切萨雷低头轻笑出声，他用牙齿咬住指尖处的皮革，缓缓向外拉扯。我的妻子总是叫我把东西脱掉，我只会在你面前脱掉它们。艾琳慌乱地挥动双手喊道：“我指的是手套，不，你那样说的话，任谁听了都会误会的。”艾琳深吸一口气，努力平复心绪，说道：“啊，总之。”她打开一个精致的黑色药盒，指尖蘸取了一些药膏。你之前受的伤，我以为一定会留下疤痕的，无论过去多久，被刀刃割伤的痕迹都很难愈合。我研发的祛疤疗法非常有效。艾琳的话语戛然而止，她盯着切萨雷裸露出的手掌，眼中满是困惑。另一只手也，这是怎么回事？为什么？一种不协调感、模糊的疑虑在艾琳心中层层堆叠，紧接着，一种完全出于本能的直觉席卷而来。这里没有任何伤痕，甚至连一点受过伤的迹象都没有。切萨雷垂下眼眸，深红色的瞳孔注视着眼前的艾琳。就在这一刻，他意识到眼前的男人有些不对劲。切萨雷，我必须问清楚，我日记里画的那枚婚戒，你是怎么知道的？切萨雷嘴角微微上扬，露出一抹意味深长的笑意。切萨雷伸出手掌反问道：“你不是对伤口感到好奇吗？”艾琳轻轻摇头回应道：“这个也是。我对此同样感到好奇，虽然现在无法立刻解释清楚，但这感觉很奇怪。我直觉这两件事有着相似的原因。”切萨雷缓缓开口说道：“我读了你的日记，写得很可爱。”艾琳猛地睁大眼睛，难以置信地看着他。但是艾琳摇了摇头说道：“如果考虑到我来到你府上的时间以及举行婚礼的时机，你根本没有时间去读它。我手上的伤痕仅仅是我付出的代价，就像你为了逃避处决而付出成为大公夫人的代价一样。”艾琳神情变得迷茫且不安。什么？我还是不太明白，你能解释得更详细一点吗？切萨雷沉默了片刻，简短地回答道：“不是现在。”切萨雷依然不想让我知道任何事情，无论是以前还是现在。切萨雷将意林拥入怀中，如果有什么事会让你哭泣，我希望能尽可能地推迟那一刻。艾琳靠在切萨雷怀里，任由他亲吻自己。情况大概会一直这样下去吧。即便成为了大公夫人，我依然无法给切萨雷提供任何帮助。那种尖锐的现实感让他感到窒息。特拉翁帝国的开国皇帝曾是一位被遗弃的皇子，他在草原上喝着狮子奶长大，曾立誓要建立属于自己的国家。神降下祝福，迎接新王的诞生，并赐予他一只义狮。这只义狮随后成为了特拉翁帝国的象征。皇帝马不停蹄地征服了整片大陆。某一天，皇帝深深地爱上了一个女人，他迫切地想要立她为后。然而神谕却降下了警示：皇帝，如果你想让这份恩赐成为你的皇后，必须等待7年。年轻的皇帝违背了神谕，他无法忍受漫长的等待，立即举行了盛大的婚礼。就在两人执手成婚之后，悲剧降临了。新婚后的第一个清晨，皇后呕血不止，死在了皇帝的怀中。我会将你赐予我的这份恩赐作为祭品献祭出去。皇帝横剑身前，鲜血顺着冰冷的金属滴落。求求你，请把我的女人还给我。皇帝的眼神变得冰冷而决绝。如果你不回应我的祈求，我会让所有你爱的人类走向毁灭。在第7个夜晚，神终于回应了皇帝，神谕再次降临，带着不可违抗的威严。神的声音在虚空中回荡：如果你能经受住7次考验，我便让他起死回生。于是开国皇帝在7年间克服了7重磨难，传说他最终复活了皇后，两人从此幸福的生活在一起。艾琳低头看着茶杯，杯中倒映着她忧郁的面容。我记得小时候在书里读过这个故事，正因为这个建国神话，新娘要在婚后第7天才能关上丈夫的姓氏，对吧？索尼奥站在窗边，微微躬身回应道：“是的，确实如此。所以，夫人，您也将在几天后进入皇宫，您将正式获得埃尔泽特的姓氏。”艾琳垂下眼帘：“正式获得吗？”艾琳曾试探着向切萨雷问道：“你能不能再跟我详细解释一下？”切萨雷只是微微侧过头，语气冰冷地拒绝道：“不。”艾琳收回思绪，轻声唤道：“索尼奥！”索尼奥立刻上前一步，面带微笑地应道：“在，夫人。”艾琳端着茶杯，轻声问道：“有没有什么是我作为正式的大公夫人应该做的事？”索尼奥思索着回应道：“您是指与大公领地相关的职责吗？”他挺直脊背，继续解释道：“目前领地的基本事务都由我在管理，在大公夫人的实验室完工之前，您只需要……”索尼奥察觉到艾琳的沉默，夫人，他轻声说道：“我想要成为对大公领地有用的人，我不能就这样一直无所事事地坐着，至少我希望能帮上大公阁下的忙。”索尼奥听到这话，神情显得有些动容，他抬起手捂住胸口，低声感叹道：“真是我这老头子目光短浅了，竟然没意识到夫人一直在考虑这些事情。”他平复了一下情绪，微笑着提议道：“实际上，我正在整理一些寄给您的重要信件，您愿意先过目一下吗？为您准备的私人办公室也已经整理好了，我会把信件都送到那里，请您慢慢审阅。”艾琳脸上终于露出了灿烂的笑容。“好的。”索尼奥看着艾琳重拾活力的样子，欣慰地笑了起来。艾琳站起身说道：“我现在就去查看。”他来到办公室，坐在宽大的书桌前，陷入了沉思。桌上堆放着几封信件，其中一封火漆印章格外显眼。衷心祝贺您新婚大喜！我们家族近期计划举办一场茶话会，作为您成为大公夫人后的首次社交亮相，这难道不是最完美的场合吗？奥内拉·冯·帕维里尼敬上。艾琳看着手中的邀请函问道：“你觉得呢？”索尼奥站在桌旁回应道：“您的想法才是最重要的，夫人。”艾琳低头注视着那张信纸，陷入了长久的沉默。帕维里尼公爵家族的影响力确实不容小觑，但是我真的有必要选择奥内拉作为我社交首秀的对象吗？
考虑到我身为大公夫人的立场，如果就这样被对方牵着鼻子走，感觉有些不太对劲。艾琳的手指在桌面上轻轻敲击，发出清脆的声响。索尼奥，不如我们这样做吧。夜幕降临，大公府邸在月色下显得庄重而静谧。哈哈，这不愧是夫人。奥内拉看着手中的回信，拒绝了我的邀请，还说要自己举办茶话会。结了个婚，胆子倒是变大了不少，不是吗？这意味着他打算召集那些下属，以此来彰显地位。阿塞夫优雅地端起茶杯，真没想到他懂得如何像这样牵制你，令人印象深刻。奥内拉猛地转过头，语气中带着压抑的怒火：“我跟你说过好几次了，我必须嫁给埃尔泽特大公。看看这个微不足道的女孩，现在变得多么傲慢。”阿塞夫放下茶杯，冷静点，为什么要为了这种琐事生气？最终你会垄断帝国所有人的注意力。奥内拉微微一怔，注意力？你不是希望我成为一个让你感到自豪的女儿吗？甚至要比儿子更令你骄傲，成为帝国最高贵的女人。但你觉得帝国的子民会关注我吗？即便我成为了皇后，所有的荣耀不也早已被大公夫妇夺走了吗？阿塞夫沉默了片刻，发出一声意味深长的感叹：“你觉得你父亲会让事情就这样结束吗？你只需要继续做你一直在做的事。”他伸出手，指尖夹着那张被揉皱的信纸，缓缓凑向桌上跳动的烛火。剩下的烂摊子，你的父亲会处理好。他脸上露出一抹阴沉的笑意，在摇曳的烛火映照下，显得格外狰狞。艾琳缓缓步入宴会厅，看着眼前密密麻麻的人群，这么多人，全都是为了见我而聚集在这里吗？迭戈侧过头看向他，说道：“今天是您正式成为大公夫人的日子，夫人，即便是我，也不想错过这样一个特别的日子。”大厅内宾客云集，艾琳感受着四面八方投来的目光。既然已经成为了大公夫人，她深吸一口气，努力平复内心的紧张。我必须习惯这一切。奥内拉踩着红地毯，稳步走入会场，周围的宾客纷纷侧目，人群中传来了阵阵惊叹声。天啊，是公主殿下！阿塞夫大公也到了。艾琳听到声音，有些惊讶地停下脚步。奥内拉挽着阿塞夫的手臂，微笑着迎了上来。好久不见了，艾琳，我真的很想你。这段时间过得好吗？奥内拉挽着阿塞夫的手臂，介绍道：“这是我的父亲，即便我坚持要独自进宫，他还是放心不下。”阿塞夫爽朗地笑了起来，回应道：“拥有如此珍贵女儿的父亲，总是会担心的。”阿塞夫微微躬身行礼：“我是阿塞夫·冯·帕维里尼，我在婚礼上曾远远见过您，但正式打招呼还是第一次。”艾琳站在一旁，显得有些局促。啊，能见到您是我的荣幸。艾琳注视着奥内拉，心中默默感叹：奥内拉和他父亲的关系真好。奥内拉微笑着看向艾琳，似乎突然想到了什么。哎呀，现在想来，埃尔罗德男爵今天没有陪你一起来吗？艾琳沉默地垂下眼帘，神情显得有些落寞。奥内拉继续说道：“在这样一个值得庆祝的日子里，作为你唯一的家人却没能出席。艾琳，你一定很难过吧？”艾琳低声回应道：“不。”她抬起头，目光变得坚定了一些。今天有另一位家人答应陪我一起参加。奥内拉露出疑惑的神情。另一位家人？阿塞夫也有些意外地看向艾琳，沉稳的脚步声由远及近。切萨雷踩着红地毯走来，他低沉的声音在会场中响起：“我的妻子终于到了。”切萨雷走到艾琳身边，自然地揽住她的肩膀，说道：“或许我们当初应该一起从府邸出发。”艾琳抬头看向他，轻声回应道：“不，你那时候很忙，你能像这样出来接我，我已经很感激了。你总是说这些显而易见的话。”他微微低下头，在艾琳的额头上落下深情的一吻。周围的宾客们目睹了这一幕，纷纷露出惊讶的神情。阿塞夫站在一旁，看着眼前的景象，有些尴尬地轻咳了一声：“大公阁下。”阿塞夫爽朗地大笑起来：“恭喜，整整7天了，我竟不知道大公阁下还有如此深情的一面。”切萨雷揽着艾琳的肩膀，侧头看了他一眼：“啊，这个嘛，人们常说，当一个男人为一个女人疯狂时，他甚至会卖掉自己的国家。最近传闻说，我在很多方面都疯了，看来大公阁下查觉得很慢啊。”阿塞夫脸上的笑容僵住了：“你怎么能说出这种话？”切萨雷神色如常地回应道：“这是事实，不必在意。无论如何，我接受大公的祝贺。”切萨雷带着艾琳转身，在众人的注视下，沿着红地毯缓缓走上台阶，步入宴会厅深处。切萨雷微微侧过脸，目光深邃地看向阿塞夫，说道：“今后，我相信你会为我们夫妇的未来送上祝福。”笔尖在精美的羊皮纸上划过，利昂在文书上郑重地签下了艾琳的名字：艾琳·埃尔罗德·卡尔·埃尔泽特。至此，所有手续都已完成，您现在已经正式成为了大公夫人。艾琳双手捧着那份文件，指尖微微颤抖。正式的大公夫人，久违的为年轻的大公夫人弹奏一曲，如何？利昂微笑着说道：“切萨雷，今天是个非常特别的日子。”悠扬的琴声随即在华丽的厅堂内响起，音符在大理石柱间跳跃回荡。切萨雷坐在钢琴前，修长的手指在琴键上灵活地起伏，他的身影投射在洒满阳光的地板上。利昂看着切萨雷的背影，对艾琳说道：“他难道不是一个完美的弟弟吗？从小到大就没有切萨雷做不到的事情，连我都没料到他竟然能如此娴熟地驾驭乐器。”利昂继续说道：“当我们还年轻的时候，我也曾对他感到非常嫉妒，但后来我意识到，连那种嫉妒都是毫无意义的。”利昂交叠着双手指尖，微微用力。人类终究是无法追随神明的。他坐在华丽的座椅中，目光深邃地注视着前方，嘴角勾起一抹意味深长的弧度。“艾琳·埃尔罗德，你自然也是这么想的吧？”